各位听众，大家好，午安哈，我是这一场的主持人啊，我是在汉学研究中心资料组当组长啊。那我们这一场的很荣幸邀请到那个台北大学历史学系的主任洪建荣教授来主讲五味杂陈清代台湾官绅对于堪舆文化的反应。因为这个秋季系列讲座是我们最后一场第六场。那我们在11月的时候呢，会进行冬季的秋季讲座，11月11号第一场到时候再跟大家注意这个消息那我们这一场呢，很荣幸邀请到这个洪建荣教授呢。然后，洪建荣教授是台湾师范大学历史学系博士毕业毕业之后呢，他就到台北大学历史学系担任教职的工作现在是主任那他研究的专长呢是台湾的社会的文化史，还有方志学还有台湾的区域史、台湾族群史。但是呢，他特别对于台湾风水的文化的研究非常的精深所以说等一下如果说有关于台湾风水方面的问题，他可以请教洪教授那另外呢，他也有著作也有著作有一个著作叫做名称叫做《龙渡沧海》清代台湾社会的风水习俗那另外还有很多的研究论文那另外呢，他还主编了很多的乡志像巫蛊志啦、延平乡志啦、新雾乡志啦。叙旧五谷相识等志书那很感谢大家从百忙之中来到这边听我们洪教授来演讲那我们这一场的演讲就在这里开始，我们欢迎洪建荣教授非常感谢国家图书馆的这个邀请让我有这个机会来跟在座的来宾在座的朋友们分享我这几年来有关台湾社会文化风水台湾风水文化史的一个研究。那讲到风水或是讲到堪舆这两个词汇的话，对于我想在座的朋友们来说应该是一个不陌生的名词那通常我们提到这两个词汇的时候，我们都会想到跟这种趋吉避凶找到一个好的一个居住的地方，然后来寻求一个所谓的风水的庇荫这个连结性有关。那我今天呢是希望能够透过当风水进入到台湾的一个历史文化脉络的时候，它到底对于台湾的一个历史发展，或是说对于台湾人在这块土地上的一些活动产生了什么样的影响？这个也可以说是我这几年所关注的一个焦点就是风水的社会互动跟它的社会影响，特别是这个知识分子我们知道说知识分子这个特别是儒家的知识分子长期受到这种止步于怪力乱神的这样的一种理性的这个想法，那他们怎么样去看待这一套文化的系统或是这套的输出系统他们有什么样的一种态度，有什么样的一种反应这个是我非常关注的这个焦点。那我的主标题五味杂陈这个不是说这个风水很美味或是怎么样它主要所描绘的就是知识分子在看待这一套你可以说是文化体系或是一个输出系统的时候，他们的心态表现出来的心态是很复杂的百感交集这个是我这几年来研究风水，特别是透过知识分子的描述，他们的文本所看到的一个风水的，他们对风水的态度我的一个很大的感受这个就是很复杂的复杂的一种看法。慢慢好，谢谢。OK， 好，谢谢。那我们很快的先跟这个在座的朋友们先再提一下当然在古代的文献里面，我想我们前几场的老师们这前几场的五位演讲者都是我的老师或是学长所以我能够在他们之后，这个对我来说也是一个很大的荣幸那我们在古代的文献里面所看到的这些词汇，基本上在现在的一个思考里面他们跟风水之间基本上是可以有一些互通性一些互通性。那它主要的一个核心理念就是传统汉人社会择定理想居葬处所来追求福荫。追求福荫这几个字是它的关键。因为我之前在香港中文大学演讲的时候，也是在跟他们分享台湾的一个风水研究那在座有一位老师留学法国
然后他就说，像法国、英国哈，他们其实在这种找房子啦、找墓地哈，特别是找房子的时候，他们也是会讲求一些这种地点哈。那我是说，讲求地点这个是人之常情啊。可是，在传统中国或者传统汉文化社会里面呢，你讲求地点之余，你还有一个就是这个东西是可以透过一些气哈，或者说透过一些这种一种感应哈，对于住在这个地方或是葬在这个地方的人的本身或是他的后代哈，产生一些影响。这个是西方比较没有的哦，这个是中国特有的一种文化的一种思维哦，文化的思维。所以，因为它有这种福音的概念哦，也就促使了它在传统中国社会里面哦，这个可以说是几千年来哦，始终它找到生生不息的一种传承的关键哦。不管现在科学怎么昌盛哦，其实它还是有它的可以发挥的空间哦，因为它有一种所谓的你居葬在这个地方，就有一种福分的保证哦。这样的一种求福，我想是这个人生在是一个很重要的一种价值啦，很重要的一种价值。好，那传统社会对于人生在世怎么样功成名就的价值判断，我们就常听到一句话，一命二运三风水，四季阴德五读书。我们在求学阶段的时候，老师很喜欢跟我们讲这句话。那他常常会跟我们，老师常常会跟我们提一个概念，如果你觉得你不是郭台铭的小孩，你不是生在这种富贵之家，那你生下来之后运也不是怎么好的话，那你们家追求风水，毕竟还是要有一些投资，有一些经营，那唯一你能够靠自己的力量哦，去追求你自己人生在世，在这个世界上的一些好的哦，好的一种发展，好的一种福报哦，那就是要积阴德，或者是读书哦，积德跟读书哦，这个主要是涉及到你的个人的修为、个人的作为哦，个人作为。那反过头来，对你来说会有一个比较好的哦，好的一个回馈。那前面的话呢，命跟运基本上是先天的哦，所以我就觉得这个代表反映了传统汉人社会或者说传统中国社会的一种价值观哦，就风水它本身它有它的先天性跟它的后天性，所以它前面有命运，后面有积德跟读书哦，它所反映的就是它本身有一种先天跟后天之间的结合哦。你如果觉得你的命不好，也许你可以透过后天的这种生找到好的阳居哦，然后往生之后找到好的这种阴宅哦，来改变你自己还有你的后代的一些后来的发展哦。我们今天主要把焦点放在风水这两个词汇，因为这个两个词汇的通行哦，特别是在现在比较通用了哈。堪舆的话现在比较少用哈，所以我就先从这个风水的脉络里来跟大家报告哈。在这个有一本很有名的书，这个几乎谈风水一定会谈的书哈，特别是只要在涉及到阴宅风水的时候，都会以它作为一个阴宅重要的一个经典哈，叫《藏书》哦，《藏书》。那《藏书》这个在一般的坊间或是在这个《四库全书》里面，它的这个作者的题名哦，通常写的是郭璞啦哦。不过其实《四库全书》或者说宋代的这个知识分子已经提出了一些质疑哦，一些质疑哦。他们比较认为说是宋代人以后哦，这个委托郭璞哦，因为郭璞本身是一个在《晋书》里面他的记载哦，有关他的记载，二十五史的《晋书》里面的对郭璞的记载就是他是一个很神通的人哦，这个几乎三。一命卜相哦，样样都行哦，而且可以预测未来，预测很多的命运哦，很多包括他可以预测他自己怎么死的哦。他后来是被王敦所杀了哦，被王敦所杀。那在这本书里面呢哦，虽然他是一个委托郭璞所做的书哦，不过他里面所反映的是可以说是从汉晋以来哦，一直到宋代哦，这个长期累积下来的一种对于风水本身的一种想法或是一种主要的观念哦，他。一开始哈，开宗明就提到说，葬者神生气也哈，就是你埋葬，你要埋葬到一个有大地生气的地方，哦，你才能够这个后续的话有一些庇荫的效果，哦，生气所在的地方。那你要传这个陈生气，就是在生气所在的地方，你只要怎么样去找所谓的生气，怎么样找所谓的气，哦，在这本书里面就提到哈，气这个东西是怎么样呢？哈，它碰到风就会散掉，哦，然后碰到水的话，它就会凝聚。借水则止，所以古代人呢，怎么样来把它这种气聚起来呢？哦，就是要找到一个叫做得水藏风的地方。那个藏风藏的指的是什么呢？是所谓的躲避的意思啦。哦，要避开这种被风直吹的点哦，那个气才能够凝结起来。哦，藏风。所以我们有时候常会讲说风生水起好运来哦。我有时候会觉得这个风生水起，只要是风生的话，
有的时候可能就不会有好运了，因为那个气可能就会散掉。这个就是一个基本的一个概念，得水藏风聚气，就是我们所谓的风水宝地。那这个藏风通常就是需要有一种在山凹的地方，山谷的这个地形，山谷的地形。那得水的话当然就是有水流，特别是这种所谓的玉带环腰的这种 水流这个形式，这个待会我们会提到。所以传统的这个对于风水的理解就有一个词汇叫做山管人丁水管财啦，就说看山然后观水，特别是水，这个主要的就是有一种所谓的跟财源的一个这个关联性的一个思考，关联性思考。那如果用图像来说的话，这个就很清楚了，你要得水藏风，水的部分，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这种环腰的这样的一个水流，通常就是在凸岸的地形，比较不会有这种水直接直冲的问题，直冲的问题。那在理想的风水格局里面呢，就是我们常讲的，看它的龙脉，龙穴沙，左青龙右白虎，水还有它的一种象，它的整个分金的主轴，做什么像什么，这个本身象本身也有这种所谓的二十四山，或者说在整个罗盘上的一个吉凶的意味。那如果我们用坐的姿势来看的话，就好比我们坐在一个椅子上，一个在我们的这个小腹这个地方，就是所谓的穴位所在，穴位的所在就相当于我们的丹田，相当于我们丹田。那妇女我们常说她怀胎，这个在风水理论常讲说胎息，就是生气所在的地方，其实它是一种拟人化的展现，就是在人的这个体位，或者说在一个我们把人的这种天地人的角度把它放射出去的话，投射在地理环境上的话，就类似是一种人生的一种反应。好，地理五绝，龙穴沙水象，这个都是一个基本的一个术语了，基本术语。任何的风水师他在看不管是阴宅或阳宅的时候，他动辄就是龙争穴地，怎么样，这样的沙盘水爆，大概都是用这样的词汇。那特别是龙，这个在地理五绝里面的第一个要诀就是你要先找到那个龙脉所在的地方。那我们待会跟大家再报告，这个龙脉其实就是传达大地生气的一种，类似我们用一种我们日常生活所接到就是类似水管，水管你要把这种水传到各个地方去，就是要一个管，有一个所谓的脉络，有一个管线。那龙基本上就是把从昆仑山所发脉的这样的一种大地的生气传达到在中国的领土范围内的各个地方，北中南所谓的三大龙脉。那我们在所谓的这种看风水的时候，基本上在找风水的时候就是找它跟昆仑山之间的这种脉息怎么样去连结，怎么样去连结。这个后面就会提到，这个当台湾被大清帝国收入收为版图之后，那个台湾的脉到底要怎么样去跟昆仑山做一个结合，做一个结合。好，龙穴山水象，这个我们就请大家参考一下，参考一下。好，在这边有提到一个半月形的，半月池，这个也许我们在一些祠堂，或是说在一些庙，或是说在一些这种三合院的建筑物，常常会看到有个半月形，这种天圆地方的这样半月形的方式，它代表也是一种风水池啦，凝聚大地生气的一个水池。好，地理之道，所重龙，龙者地之气，气也，就是传达这种昆仑山所酝酿而成的这样的一个大地生气，到各个领域去。所以在特定领域中呢，我们要谈风水，要看风水，要查山观水，就是要先掌握主山龙脉的缘起，来辨别大地生气的一个走势。那另外的有一本书，这个是清代的，也是一本风水的名著，地理郎君集注里面也有提到说，要择地的话一定要先看你这个地的来龙到底是哪里，因为没有来龙就不会有气了。就是如果我们的水管没有接到石门水库的话，或是没有接到翡翠水库的话，我们就不会有水了。就是自来管水就不会有水。所以这个来龙的话，它等于就是要找到说它跟气之间，跟大昆仑生气之间的一个连结。那既已是龙方可延穴，方可延穴。好，比如说我们在看，我到岐山的这个高雄的孔庙前面，哇，就看到有人常说这个岐山的风水很好，那我从高处往下望，那条龙真的看起来蛮有生气的，就是那个龙的这种姿势，还有它的这样子的一个脉络，你就觉得好像是那种气息很旺的一种状况，一种生生不息的这个龙的这种形式，
这个图片比较不容易显示出它的这种气势哦。那我们到场去看的时候，哇，那个就非常清楚哦。所以有人说岐山是建在，因为这个底端到落脉的地方就是岐山老街，哦，岐山老街的这个地方哦。因为我的这个照片没有办法整个照出来哈。那另外呢，我想在台北的话最有名的就是这个台北龙穴的所在哈，就是现在的圆山大饭店哦，也就是它的前身就是台湾神社。我想在座的朋友应该都有知道这样的一个脉络。那有人说这个日本人来到台湾之后，日本的大部分的神穴都盖在所谓的这种龙穴上，哦，这种风水宝地上，哦，因为日本的文化里面他们也接受这种华人文化汉人文化的影响，哦，他们对这个部分其实也是蛮重视的，哦，蛮重视的。那这个台湾神社建的时候，其实它是强迫另外一个更早的一个重要的一个佛寺哦迁移哦，那个就建潭寺啊，好，所以建潭寺所在的地方是台北非常好的一个哦，在风水上就是台北非常好的一个哦一个龙穴的所在哦，一个龙穴的所在。哦，那朋友在座朋友知道这个地方是什么地方吗？哦，黄金神社应该是太子宾馆呐，哦，应该是太子宾馆哈，这个在金瓜石，好，金瓜石的太子宾馆。黄金神社在另外一边哦，那你从太子宾馆的这样的中轴往下那边看过去了，哇，这条龙，哦，很清楚了，哦，很清楚的一个龙的这种形式哦。因为我自己在研究风水，我每到一个地方，我就会习惯看山呐，啊，哦，看那个山的山形哦，乐趣无穷，乐趣无穷哦。好，理想的风水格局哦，就是我们刚才有透过一些图像哦，一些解说哦，基本上就是它的结构就是这样子哦，左青龙，右白虎，前朱雀，后。前朱雀后玄武，哦，后玄武，哦，那所有的就正如我刚才跟大家提到的，哦，所有的龙脉它主要就是要归宗于，哦，跟昆仑山之间的一个连结啦，哦，跟昆仑山之间的连结，哦，所以在这样的一个系统里面，哦，我们就找到了一个明代万历年间，哦，有一对徐善树、哦，他们是一对兄弟党，哦，他们为了要研究风水，他们放弃了科举，哦，他们要专心的研究风水，哦，后来他们就完成了一本，哦，我最推荐的一本传统中国的一个风水专著，哦，叫做《地理人子须知》，哦，我觉得它可以说是凝结，哦，这个整个汇整了在明代之前，哦，传统中国的一些特别是阴宅理论，哦，一些基本的这种思想，哦，还有它的整个结构，哦，所以常常有人说如果想要了解要深入的话，要从哪本书开始，我都会蛮推荐这本书，就《地理人子须知》，国家图书馆就有好几种版本，《地理人子须知》。那《地理人子须知》呢，里面它有一个谈龙脉的地方，龙脉的地方的第二页它就出现了一张图，叫做《中国三大干龙总览之图》。那它的这一卷里面的龙脉谈的就是说万山之中，就是起自昆仑，就是说全中国天下就是中国即天下，所以说在整个中国的领域里面，所有的山都是起源于，就是发脉于所谓的昆仑山。那这个昆仑我们不要用现在的这种地理学上的昆仑这么样绝对的去解释它，它主要就是一种想象的，或者说一种神圣的圣山的意味，一种圣山，一种圣山的这种思维，一种思维西王母居的地方，一种一些神仙所在的地方。然后从昆仑山之后呢，就会抱歉，从北中南分成三个支脉，这个三个支脉北中南，这个就形成了整个在明代的统治的范围里面，大家共享着，不单单只是一种政治上的统一，也是一种风水上的统一，大家共享一种共有的气，就好比大台北地区我们共享的这个翡翠水库的水或是石门水库的水，就是有一种类似一种 共同体的概念，从一个风水学上去建构一种文化的一种认同，共同的文化认同，这个其实是风水很重要，特别是这种统治者在使用这种风水的概念里面一个非常重要的思维，就那个本身是一个大家共享的福气啦，共享的一个福气。那这张图里面，因为它是明万历年间，所以我们看到它有日本有琉球，琼州的话就是海南岛了，那台湾因为那时候还没有归属于大明帝国所管辖，所以在整个龙脉的系统里面，明朝人没有去思考，或者说也没有必要去思考说台湾岛跟中国大陆的龙脉之间的联系是什么。可是这样的问题呢，从原本的不相干到后来的清朝康熙24年之后，它就变成很重要了，因为
康熙24年以后，台湾就变成是中国的版图，哦，变成大清帝国的版图，哦，所以大家就会去思考一个非常现实的问题，哦，从原本的这个他方变成了是我们的版图，哦，就要思考一个现实的问题。那你要怎么样把台湾纳入到这样的一个结构里面去，共享大清帝国的福气，共享大清帝国的文化共同体，哦，的一个思维，哦，所以那个时候呢，这个清朝的一些官绅，哦，他们就开始去建构一套，哦，我们怎么样从，因为福建是属于南龙，南部的那只龙，哦，我们就要去思考说，那南龙到了福州之后呢，他怎么样跟台湾的龙脉接起来，哦，接起来，这个时候就要考虑到，哦，因为台湾跟福建之间有台湾海峡，哦，所以他们就思考了一个，那龙会游泳，哦，龙就要渡沧海了，哦，没有渡沧海就没有办法连接了，哦，所以他们就从福州的这个鼓山的五虎门就出海了。那出海，从鼓山虎门出海就会碰到马祖，好，哦，那从马祖呢就一直衔接到了台湾的基隆山，好，哦，因为台湾基隆山是通往那个，哦，通往福州的一种所谓的航运的这种路线，哦，航运路线，哦，而且另外一个部分就是基隆山其实长期以来，哦，大概是元明以后，哦，在整个东北亚东南海航线的时候，哦，基隆山本身就是一个航运的指标，好，哦，这个征陆航线的一个指标了，哦，所以它很清楚，哦，很清楚，哦，所以就强化了台湾两地在这个地理跟政治上的一个联系、哦，这个就是台湾历史上的第一部台湾府志，哦，康熙24年的台湾知府蒋玉英，哦，他在任内后来陆续编撰的一本台湾府志，哦，康熙年间的一本台湾府志。那他在他的这本书的第二卷，哦，序三里面呢，哦，这边我有把它摘录出来，哦，就是根据所谓的三大干龙的南龙东行络脉，哦，然后注决福州鼓山，因为鼓山，欸，福州本身是福建的省会，哦，就从省会拉过来，哦，它也代表的是一种这个权力的控制啦，哦，一种统治上的意味，哦，然后南至尾端分入海内的余脉，哦，然后经过关同白犬，哦，这个就是马祖列屿啦，哦，马祖列屿的这个岛屿，哦，然后到了北台基隆山结一个老龙，然后从基隆山呢就从北到南，哦，就到了那个现在的鹅銮鼻那个地方，鹅銮鼻那个时候称为叫做沙马基，哦，所以这样的一个概念其实很符合台湾的一个地理的形式，哦，从基隆山到沙马基到鹅銮鼻这个地方就贯穿了整个台湾的，哦，台湾的一个山区，哦，一个这个山的这种所谓的山脉，哦，山脉的这个主干，哦，主干，哦，这个是这个科版的，哦，台湾府志里面所提到的，哦，台湾基隆使节一脑，哦，那我把它归类出来就是大概这样，就是一个这样的一个脉络，哦哦，这个就基隆山，哦，瑞芳的这个基隆山，哦，基隆山我从瑞芳或是九份看过去，哦，不会觉得它是一个很明确的一个地标，哦，那我有一次到了鼻头角，哦，往基隆山看过去的话，诶，觉得哇真的很明显，如果我们是从海上看过去的话，它看起来就是一个非常突出的一个像基隆龙子的一个地标，哦，所以这个是真的是要从海的角度 来思考，而不是从我们岛上的角度来思考这个问题，哦，基隆山。那这样子的一个建构之后呢，到了雍正末期乾隆年间的时候，哦，有一位巡台御史叫做黄叔瑾，哦，在他所写的一本书《台海史查录》里面，哦，他就提到那个时候慢慢的在知识阶层里面所兴起的一种概念，哦，就是台湾的龙脉跟中国大陆鸾龙的龙脉之间的关系，哦，他们就找到了一个很有名的学者，哦，来强化他本身的，哦，一个神圣性或是一个知识性，哦，那个人叫朱熹，哦，那在这本书里面的记载就说，哎，曾经传言，哦，朱熹因为朱熹曾经到这个福建任官，哦，那他跟福建的渊源非常深，哦，所以台湾有很多传说是跟朱熹是有一些关系的，哦，包括台湾所建的书院，哦，有的时候也跟朱熹的这个门派是有一些相关的一些关联性，哦，他说这个朱文公登福州鼓山，哦，就我们刚刚讲的，哦，南龙就是从鼓山这个地方连过来的，哦，然后战地脉曰呢龙渡沧海，哦，500年外万能之郡，哦，就朱熹在南宋时期呢，哦，就一棒一摇，哦，这个很像我们在看周星驰的一部那个这个齐天大圣500，哦，这个大概就是一个大家习惯的一种500年后海外到有百万人之聚。那从这个角度我们就说，哎，从的时候已经预言到说这个真龙渡过了海峡之后，然后来到了一个海外的一个岛屿，哦，那这个岛屿因为受到这个中国的这样的一种龙气的影响，哦，所以以后也会发展成是一个非常富庶的，哦，就有这种百万人住的一个，哦，一个这个可以说是一个蓬莱仙岛，哦，蓬莱岛，哦，那金龟路版图连宿四府了，哦，
然后如果我们看到这边，我们就会觉得说，这个实在是太明显的一种政治化的联想了。哦，就是说，如果台湾没有被中国没有被大清帝国收入版图的话，我们就没有办法有这样的一种连结。哦，那正因为我们被大清帝国收入版图之后，哦，我们才能够有这样子的一种融入沧海的哦的这样的一个契机啦。哦，所以台湾的繁荣哦，基本上就是来自于哦这样子的一种风水上的连结。这个就形成了，就我刚刚跟在座的朋友所报告的哈，是共享一种所谓的这种风水文化的共同体的概念，哦，这个就是其实它影响了传统中国或是传统汉人社会一个非常重要的一种风水核心的概念，哦，好，这是龙山寺，哦，龙山寺如果在座的朋友哈有机会先这个以后去逢山寺的时候就可以注意一下它的正门，哦，正门的上联，哦，正门进入之后这个正。应该是前殿啊，抱歉，不是，好，山川门哦，进去之后呢，哦，它的左边的上联哦，龙渡沧海而东，五百年来成乐土，哦，就一直到现在为止哦，到清代或者说到这个二十世纪以后，其实我们还是保有这样的一个记忆，好，哦，还是保有这样的一个记忆哦，所以在龙山寺我们也可以看到，还有包括像在淡水的龙山寺哦，因为我在走很多的庙宇的时候，有时候还是会看到类似的一些注释马迹啦，哦，注释马迹哈。好，那清代后期呢？哦，有位安平县的进士哦，施世吉哦，施世吉，他是这个我有提供给大家的哦一篇这个我所写的一个文章里面哦，他是施琼芳的儿子哦，这个是台湾历史上唯一父子都是进士的哦一对父子档哦。那施世吉呢，在光绪年间的时候，他写了一本哦，台澎海文章《台澎海东书院的这个选课选序》，因为他曾经当过海东书院的山长哦，曾经在那边执教过。海东书院就是现在的这个中义国小哦，台南市的中义国小那个地方哦，它的武德殿哦，他就有提到一个概念哦，就是还是用从清代的雍正年间到光绪年间哦，这个已经差了将近快要两百年的时间哦，他们所用的一种文化的思维还是一样的哦，风水文化的思维还是一样的哦，乌台板旗浮于磅礴之气哦，从五府门而来哦，然后朱子登石鼓山占地脉哦，它以永远还是这样的一种权威的论述哦。那特别他又提到一个，就是说又安知此后灵秀所及，人文不更胜于海内耶，就是因为我们台湾有这种朱熹的这样的一种龙渡沧海的一种谶言的保证，所以我们的人文发展难道我们不能比中国大陆更好吗？这个就是一种期许啦，一种脱避于风水这样的一种文化思维的一种对于台湾岛上的一种人文发展的一种期许，一种期许。那这一套建构呢，基本上是站在汉文化中心主义所做的立场，就是强化海峡两台海两岸之间的一种一脉相承的关系啦，那也作为大清帝国就是实际上不管是在行政上在文化上政治上跟文化上的一种共同的正统之间的一种结合，一种结合。那同时呢，这一套观念其实也给予除了统治之外，另外一个就是后来陆续从中国大陆移民到台湾的这些移民来说，它本身也是给予这些移民们这些对于台湾来说，一种新的移民来说，也是一种定心丸的作用。你们不是到这种化外之地，你们是在有中国的，不管是中国的统治机制，也是在中国的文化的这样子的一个共同体的范围里面。你们来这个地方，你们就可以好好安居乐业，不要有太多的顾虑。其实它也是一种心理上的一种定心丸的作用。那大量涌入台湾的明月移民呢，就陆续在这个岛屿上去慢慢的去重新实践他们的原乡传统的风水习俗哈。这个刚才苏小姐问我说，这个风水是怎么传过来的？人是最重要的哦，没有人什么都不用讲哦。那个文本的东西哦，是很后来的哦。真正的实践者哦，是大批一路的人民哦，一路人民哦，他们才是文化的传承者哦，文化传承者。知识分子所代表的是比较精致化的文本化的一种世界哦。可是实际上在现实社会里面哦，大量的移民才是这一个风水的种子的传播者，好，传播者。那我后续的话呢，我有在我所写的文章写的书里面哦，《龙渡沧海》这本书里面哦，我有把它归纳，就是如果就一个社会现实的社会实践的层面来说哦，风水在清代台湾史上的角色跟它的社会影响哦，我们可以归纳几个哦，归纳成六点哦，一个就是日常居帐的行为常规哦，我们现在的生活我们已经跟风水有一些这种界隔性哦，可是，在传统的这种汉人社会里面哦。风水是融入到生活的，你的从出生到死亡，基本上几乎都跟风水是有密切的关系，包括我常讲，所有的三合院，所有的传统建筑，
它的尺寸全部都是风水的尺寸了、啊，哦，然后所有的这种墓葬的地点到方位到它的尺寸到它的形制，都是风水的，都风水的形制啊，哦，包括我们以前所看到的土馒头，我们把它联想一下，跟我们看到刚才看到的所谓的理想的风水宝地，是不是就是一种缩影？左青龙右白虎，前朱雀后玄武，几乎是一模一样的，它就是一个大的一个风水格局的一种缩影，具体的缩影。所以一切一切都是充满了风水的符号，在人们的日常生活中。那第二个就是聚落，这个我们只要进入到传统的聚落里面，几乎八九不离十，都是你只要问他们老一辈，或者说看一下他们周遭的环境，几乎都是跟风水有关，几乎都是跟风水有关。然后第三个是公共建设的这个指导原则，这个待会我会有一些具体的举证。那第四个是地域开拓的凯路要点，你要去寻找一个安身立命的地方，当然会希望能够得水藏风聚气，然后也带来福分的地方。我想这个也是人之常情，人之常情。然后第五个是因为有利可图，不管是居葬的地方，或者说这种为了追求来世的这个福分，像板桥林家他们有些土地就被盗葬，或者说有些台湾的大家族，大家就说哇，你们这个家族很发，那表示说你们的祖先应该是很庇荫，所以就有人会用各式各样的方法去盗账，去这个想办法去取得一些一些这种利润，一些利益，所以就会造成一些社会冲突，抢风水地，然后用不当的方式去取得风水地，甚至形成了一些什么三鬼的这样的一种这个风水掮客的集团等等的，这个就是一种社会冲突，历史所在就会产生一些社会冲突的发生。然后最后一个部分就是主政官员操弄的工具，他们可以随机运用这样的一种风水文化的概念，去取得他们有利于或是有效统治的一个机制啊，好，一个机制。好，这个部分我待会都会跟大家来分享。那如果从一个观念的角度，从一个文化的角度来看，我也大致上可以把它从三个，把它归纳成三个面向。第一个就是对于台湾传统汉人社会来说，风水有三个文化的意涵。第一个是趋吉避凶的术数法则，它本身就是一个武术传统，三一密卜相的武术传统之一的一个重要的一种技术操作的一种原则。那第二个是判断吉凶奉符的价值观念，它不单单只是一种实作性的原则，它甚至还是一个什么，我觉得说我最近很发，最近考科举考什么都很顺利，可能我们家风水祖坟有庇荫啊，如果最近有一些不顺遂，可能会想说哇，可能家里面不管是阴宅或阳宅可能出了一些状况，然后判断一个人的发展，判断一个人的这种吉凶祸福，我们也很自然而然跟风水本身的一些元素连结在一起，这个就是一种价值观念。那第三个就是我们所提刚一直强调的，它是一种生活方式啦，从出生到死亡，各式各样的一些生命的重要的关节好像都会跟风水脱离不了关系，脱离不了关系。所以在一个核心的一种价值理念里面，我们可以这么说，风水术数它有几个重要的这个意思。第一个当然就是功利，功利意识，应幼子孙，这个我们希望能够找到一个福地，然后让我们的子孙子孙满堂，丁财两旺，然后这个永远的富贵飞扬腾达，这个是一个最基本的，最可以说是最核心的一个价值观了。然后趋吉避凶的现实需求，人生在世的一个这个需求。第三个就是它也反映了传统中国社会或是传统汉人社会的一种天人感应跟阴阳五行的天地宇宙观，天跟人之间彼此之间是互相感应的，是一个整体，一个整体。那风水里面其实也涉及到跟天象之间的一个对应，包括像什么分野说啦，还有像这种跟星象之间的这样子的一个方位的对应，这个我们待会会也是会稍微介绍一下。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跟儒家的孝道观结合在一起，这个部分特别涉及到是知识分子的主流思维，因为知识分子在运作或者说在实践这一套文化观念的时候，他们会自然而然就是跟儒家的伦理尽量不要有所违背，甚至可以去慢慢的去这个建构，或者说是去一个吸纳去建构成一套，就是当我们在实践风水理论的时候，事实上我们也是在实践所谓传统的儒家孝道观，让它变得是一个整体，把孝道的观念吸纳到风水的理念里面去，就是当我们在做这个事情的时候，事实上我们也没有违背，甚至是我们实践的
儒家的一种孝道的一种观念哈。这个特别是在知识阶层里面最重要重视的就是这个部分，好，重视这个部分。所以讲到知识阶层的部分呢，哈，这个就是我们要进入到我们今天的主要的一个哦一个核心的面向哈，就是知识阶层的态度。好，那我们从传统的文献里面，其实不管是在传统中国，或是说在传统的台湾社会里面哈，我们常常会看到说，知识分子基本上对于风水的态度有几个哈，有几个面向值得我们去观察哈。一个就是阴阳宅风水，还有对于堪舆术数哦，对这些这个以风水为业的这些人哦，他们到底有什么样的想法，有什么样的态度，有什么样的反应哦。那第二个就是知识分子，事实上，因为他们是掌握文字的那一群人哦，所以你要教他自己透过文字的阅读来学习，特别是透过一些传统风水术数的这些专注来学习的话，这不是一件很难的事情。好，不是一件难的事情。所以当他们看到堪舆术数哈、堪舆术士哈在做这些事情的时候，有的时候他们会有一些怀疑的态度，甚至会觉得说，那我自己能不能试着做做看哈，甚至我自己学哦，自己去实践的话，那我更有把握哦，更不会受到其他人的影响，或者说受到这种堪舆术数的这种欺骗，或者说他们的引导哦。啊，这个是他们习惯输出的一个情况。那第三个就是一些社会流弊哦，他们对这些流弊，他们有什么样的批评，或是有什么样的一个因应的措施哦。那针对以知识阶层的态度为主要的一个研究的哦，考察的面向哦，那我这几年来其实比较专注的就是有几个课题哦，一个就是清代官绅对于风水的反应哦，第二个是来台传教士哦，西方人怎么样看待台湾的传统风水习俗哦。这个我有相关的一个研究哈，那另外一个就是当日本哈明治维新的日本来到台湾成为统治者之后哦，他们怎么样去调查、了解、看待、控制，甚至操作哦这一套的风水文化，哦，这个是我这几年来主要关注的，就是从一个知识阶层的角度跟风水文化之间的互动哦来进行考察，好，进行考察。那我们今天呢，就是针对哦清代台湾官绅对风水的反应这个主轴哦来进行报告。啊，进行报告，我先试着好从一个个案来谈好。那这个个案本身的主角，在清代台湾社会里面算是一个非常具有代表性的文人了好。这个开台进士曾用禧好，台湾第一个好，第一个用台湾本籍考上，在道光三年考上清朝的进士的好，第一位进士好。清朝台湾的进士大概就是27、28位。哦，那除了这27、28位之外呢，都不是哦。就说我们能够很清楚掌握到他们的名单哦。那因为进士本身他们留下的文献比较多哦，所以我这几年基本上是针对进士举人的阶级哦，就有跟科考有关的这些文人哦来进行一些相关的研究哦。那特别是郑用禧哦，郑用禧。那我会选择郑用禧作为一个起点，主要是说从身份的代表性来看哦，那郑用禧。他本身具有开台进士哈，这个开台皇甲的这个桂冠哦，还有他在竹堑本身哦，竹堑的郑家是竹堑的两大家族哦。清代的竹堑有两大家族，一个是郑用禧的郑家，另外一个是林占美的林家哦，林少乾的后代林家，一个在西门，一个在北门哦。北门的这个北郭园跟西门的浅园哦，代表的是当时候在竹堑社会里面最重要的两个势力哦，两个地方的这个家族势力了哈。然后因为郑用禧他考上进士，其实导致说后来的郑家在这个气势上，在声望上有一点凌驾的这个味道，哦，凌驾的味道。好，第一个就是他的知名度，还有他本身的这个科考的这个桂冠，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就资料的多元性来看，郑用禧跟他的风水文化的相关资料，不管是在方志、在碑碣记录，还有在他们的族谱，甚至是一些这种文人所写的笔记文集里面，我们都可以看得到。还有因为郑用禧的本身哦，郑用禧本身他在往生之后呢，哦，有一位文人叫杨俊哦，他的儿子郑如良哦，请了一位当时北台湾地区非常有名的一位这个文人哦，叫杨俊哦，他是淡水厅志早期的这个编撰者之一哦，杨俊来为郑用禧把他生前的这个著作哦，把它编辑成书哦，这个叫《北郭园全集》了哈。那《北郭园全集》也被誉为是在台湾历史上哦，第一部由台湾人哦。这个完成的一部文集，好，这个出版的一部文集，好，一部文集，哦，所以它的代表性就变成是很重要了，哈，《北郭园》，好，《北郭园》这样的这本书。那另外呢，哦，我们如果我们有去过新竹孔庙，哦，
这个孔庙有一个这个空间叫香贤祠，哦，这个古代的文人，哦，以入室这个孔庙，哦，为他们生前非常重要的一个职业，哦，入室孔庙你就是等于说你受到了，会受到 未来的儒家知识分子，哦，这个 永久的，哦，永久的敬仰，永久的这个祭祀，哦，所以入室孔庙本身代表就是他对于他生前不管是地方或者说他在整个学术思想上的一个建树的最大最高的肯定，哦，那我们看得到这个清朝统治台湾212年，哦，那到目前为止入室孔庙的地方人士有几位，哦，我们来看一下，哎，抱歉，哦，第一位是王世杰，哦，康熙50年代的时候进入到竹堑地区，哦，最早的这个汉人势力，哦，进入到竹堑地区开发的，哦，这个王世杰，哦，他是可以说是当地的垦守，哦，那个时候竹堑地区就是现在新竹市的一个垦守王世杰，哦，王世杰。那第二位呢，他主要的一个 开发的地方是在新竹的竹北到新丰，哦，他是属于客家人，哦，徐立鹏，也就是说在这个新丰地区，新竹县的新丰地区一个非常有名的垦守，哦，客家的垦守，哦，徐立鹏。徐家在清代最有名的就是所谓的翠峰庄，哦，因为我以前写过新丰乡志就写到了徐立鹏，哦，徐立鹏。那徐家在从新屋以南一直到新丰到现在为止都是当地非常大的家族，哦，非常大的家族，哦，徐立鹏，哦。那第三位是郑成和，哦，郑成和。郑成和是谁呢？是郑用禧的爸爸，好，哦，郑用禧的爸爸。那第四位郑用健，哦，郑用健是郑用禧的堂弟。那第五位是郑用禧本人，哦，那第六位是林占梅，哦，林占梅是郑用禧的女婿，哦，你看六位跟郑家有关的，哦，几乎都包了，哦，都包了，哦，所以郑家在整个竹堑地方的能见度，哦，或者说他的影响力是很大的，哦，是很大的，哦，所以也造成了后来郑用禧跟郑用健的一些传闻，哦，在竹堑地区的话一直到现在为止我们还是可以从老一辈的这个口述里面得到一些蛛丝马迹，哦，好，郑用禧，哦，林占梅，哦，林占梅，哦，这个是郑用禧的进士地，哦，在新门，在新竹市的北门街，哦，进士地，哦，最近在整修中，哦，整修中。好，那我谈郑用禧的个案，哦，我主要是从一个所谓的文本的角度来思考，哦，这个涉及到就是说我们怎么样去定位，怎么样去了解，怎么样去掌握，哦，风水文化的一个内涵。哦，那中央研究院的民族学研究所，哦，这个叶春龙教授他在有一篇文章，哦，谈到风水与空间，哦，他有如下的一段说法，就是说在他的认知里面，哦，我们所谓的风水这两个字，哦，可以包括风水的经典，就是一些风水的专书，哦，那后人对经典的阐释，哦，比如说藏书出来之后很多人对藏书进行一些这个诠释，见识一些注解，哦，然后另外一个就是风水先生的实际操作，哦，这个是涉及到实践的层面，哦，风水先生怎么样去教导人，哦，去找到一个风水的地，哦，然后除此之外呢，风水进入到一个社会层面的时候，哦，它也包括一般人对风水的认识，哦，以及一般人对风水的反应，哦，那从这个角度里面，哦，我就用两个面向，哦，来分析，哦，竹堑社会里面的郑用禧在整个风水文本里面所扮演的角色或是所具有的这个地位，哦，第一个就是他在这样的一个风水文化里面他怎么样被诠释，透过一个风水的角度来诠释郑用禧为什么这一生能够，为什么他是台湾用本籍第一个考上进士的，哦，台湾人，哦，那第二个就是作为认知的主体，哦，这个就涉及到郑用禧怎么看待风水这样的一套价值体系，哦，这两个角度，哦，就是我诠释的一个部分。那我们首先谈一下风水文本中的郑用禧，哦，就是从功能的角度来说，就如同我刚刚讲的，哦，它是一个输出法则，哦，具有一种前置性或是先验性的特质啦，哦，就是它可以让我们了解说，哎，战后必发，我们站到这个地方可能对于未来的发展一定有一些保证，哦，有一种前置性或是一种先验性的特质，这个可以说是像算命，哦，各式各样的这些部分，哦，都有一些这样子的一种意味，哦，我们可以知道我们20年之后会发生什么事，哦，这个就是所谓的前知啦，哦，那另外一方面呢，这项输出法则也是一种解释系统，哦，可以对于现状，哦，去进行一种事后诸葛式的说明，哦，对于你现在的吉凶祸福，哦，都可以透过这样的一套运作的体系，哦，这套这个文化的体系来解释，哦，所以我们常说这个叫做事后知名，啊，哦，事后知名，哦，哦，诶，你现在怎么样，哦，那比如说你们家的风水出了什么问题，哦，这个我们在这种风水的语言里面常常会有这样子的一种说法，哦，那涨了之后没有发，哦，表示说你最近做了什么亏心事，
哦，什么？所以怎么讲都对了，哦，怎么讲都对，哦。好，那郑用锡自从在风水文化弥漫的社会氛围中呢，哦，由于他的这个地方上的声名，哦，所以激起当时候的人，哦，或者说后世的这个后代的人们，哦，对于他的一个联想，那也衍生出了各种对应于他一生为什么能够这个脱颖而出，哦，为什么他在竹堑社会里面，哦，他可以脱颖而出，哦，甚至在整个台湾社会里面他可以脱颖而出，哦，的一个传说译文。我们要知道，哦，郑用锡那一年去考进士的时候，另外还有一个人跟他一起去考，结果那个人没有考上，哦，那个人叫郭成金，哦，郭家。郭成金在小的时候就被誉为是竹堑的神童，结果神童没有考上，哦，那郑用锡考上了，哦，就会让人家觉得说，那这个到底是什么样的原因，哦，什么样的原因，哦，那郭成金后来就没有再考科举了，哦，他就直到举人为止，哦，那郑用锡好像也是为了觉得好像有点不好意思，哦，所以他们后来也通婚，哦，就郑用锡跟他们这个郭家也通婚，哦，这个郭成金，哦，这个是一个很有名的例子，就是郭成金为什么没有考上，哦，那郭成金没有考上这个事情，其实在竹堑的风水文本里面也有解释了，好，又有解释，不过因为时间关系我就不讲了，就很多东西都是可以透过这样的一种思维来进行一个合理化的过程。好，各考重视跟庙学风水相应的官方说法，它主要是说这个读书人考核的地方，读书的地方如果他的风水好的话，就会保佑这一群在这个地方读书，在这个地方进行考核的这个学子呢，在未来的科举考试里面能够扬名立万，哦，能够一举成名，哦，一举成名，这个是很合理的联想，合理的联想。那郑用锡有没有呢？哦，郑用锡有，哦，因为郑用锡跟他本身是新竹人，哦，竹堑人，所以竹堑在嘉庆年间的时候，哦，这个竹堑地区文教开始发，哎，不是，就蓬勃发展的时候，哦，他们就有一种心学的需求，哦，所以就慢慢的就在这个地方，哦，开始这个新建的淡水厅的儒学，也就是淡水厅的儒的这个学校。那本来竹堑地方如果淡水厅儒学没有新建之前呢，他们要考科举的话，他们要跑到彰化县县学回去考，那很远啊，那对于台北人来说更惨，台北要从台北跑到彰化去考试，那个过程中大概就是一个不确定的因素，所以后来就在因为竹堑为什么会在竹堑干，因为竹堑是当时淡水厅的厅城所在，哦，厅治所在，哦，厅治所在的地方。那在整个新建淡水厅学文庙的过程中呢，哦，我们根据有一个文献，哦，这个文献是官方的文献，就是当时的彰化县的知县叫吴信成，哦，他在道光五年的时候就写了一篇文章，叫做《捐建淡水学文庙碑记》，哦，那这个碑记本来是保留在新竹孔庙了，哦，新竹孔庙，哦，他有提到说，哦，先前在他们盖儒学之前呢，有一位精通堪舆术数的叫郭尚安，哦，他曾经指点地方士绅进行学宫择建，哦，择地创建的这个事宜，哦，所以郭尚安来到竹堑之后，哦，他们刚好在新建儒学，哦，他就开始指点说你们要找什么地，哦，找什么地点会比较适合，哦，比较适合。然后厅学文庙呢，在嘉庆二十一年倡议修建之后呢，一直到道光四年盖成，哦，那这段期间为期将近十年的时间，哦，八年十年的时间，哦，那很碰巧的就是郑用锡在道光二十三年的时候中了举人，哦，在福州城考中举人，然后后来到道光三年的时候呢，进京赶考，哦，考上了进士，哦，所以年中两元，哦，刚好他的时间点刚好就是在文庙创建到他落成这段时间，哦，所以时间点很敏感，哦，那我对一般人来说，哦，这样的一个敏感或者说这样的一个连结性，就会让人家产生一种因果的连结，或者说因果的联想，所以地方官员就说：“哇，你能考上，那就跟什么呢？庙学的这个风水的因缘是有关系的。”那这个是摘录自《捐建淡水学文庙碑记》里面的一段文章，哈，为越二年戊寅科，哈，正值用起果登贤书了，哈，为淡学畅，哦，就是说是这个当时候第一个考中这个进士的，不管是台湾人或者说竹堑人，好，竹堑人，抱歉，哦，这边有提到，哎，抱歉，魁位科，哦，陈进士，然后自正职呢登科起甲两次以来，哦，一次中举人，一次中科举，哦，转瞬八九年间，哦，从其后者就是从郑用锡之后呢，竹堑地区陆续有人考上举人，哦，考上这个秀才举人，哦，陆续都有人中了科举，哦，中了科举，然后文武连标了，哦，所以在地方人士的心目中就认为说，当时候郭尚安在帮淡水厅学向地营建的时候呢，他就有做这样的保证，哦，这个保证就是哇，以后这个地方一定会发，哦，
所以地方上的人士后来后见之明，哈、哦，这个事后后见之明，哈、哦，发现说，哎，后来好像是这样子，哈、哦，所以他就认为说彼此之间是有一种因果关系，所以这个文章的最后一段话就讲到说，郭堪舆之言，哈、哦，信乎其不谬也，哦，这个是出自于彰化知县的手笔，哦，所以在这样的一个系统里面，表示说他们非常认可、认同、哦，赞成或者说这个接受，哦，郭堪舆对于淡水厅学的一个风水保证的说法。好，保证的说法，好，好，这个是现在的新竹孔庙了，好，新竹孔庙所在的，好，前面就是一个半月祠，好，一个半月祠。那在这个之后呢，哦，有一个很有名的文人，就叫罗秀慧，哦，曾经担任过台湾日新报汉文笔正的这个台南举人刘秀慧，他在1937年的时候呢，在现在的新竹县的新竹市的城隍庙里面，哦，他有提了一个碑，哦，提了一个碑，哦，这个碑。就是这个碑，好，这个我们进到新竹市城隍庙，城隍庙应该说现在新竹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指标性的一个传统庙宇了哈。那我们在这个碑里面呢，就可以看到有一段话哈，这段话就主要就是强调说哈，地相学者推为灵秀所中哈，就是新竹这个地方哦，风水很好了，哦，风水很好，海水天风，然后带有颇荒人物。那讲到后来呢，哦，黄甲开科，哦，他后来提到说，论人杰者，当以正事为冠冕。哦，就是也是谈到了曾永禧的关系啦，哦，曾永禧的关系，哦，所以一直到1930年代，哦，这样的说法、这样的观念，哦，在竹堑社会还是一个大家习以为常或是常耳闻的一种论述，哦。那刚才是出自于温人的笔调，哦，那我们从地方的传闻里面也可以看到类似的一种概念，这个概念就是清末以来民间传闻曾永禧的功成名就，哦，是因为竹堑地方，哦，竹堑是一个鲤鱼穴啦。那新竹城隍庙就是鲤鱼的鲤鱼头，哦，哦，这个他们有各自的一个哈，对于竹堑的一种地理习志的一种论述，哦，一个论述。那曾永禧本身就是鲤鱼穴的这个风水灵气的得应者，哈，哦，这个在新竹市我们就可以感受到了哈，哦，城隍庙背后的重要的势力还是新竹郑家，哦，还是曾永禧他们这个家族，哦，所以这个庙本身跟郑家的关系非常密切，哦，非常密切。好，哦，比如说有一本书是在这个。日治初期大概是1890年代后期啦，好，1890年代后期哈，《百年见闻肚皮集》哦，人我士所写的哈，这本书里面，他有提到说哈，五洪水塞，好，这个堪舆师到了竹堑探勘地理哈，然后说竹堑这个地方叫鲤鱼穴，好，那这个鲤鱼穴呢，哦，有什么样的这个地形呢，哈，然后可以这个不出50年能够成为应付万户的大都市哈，这个都是对于未来的一种保证哈。然后陈培贵担任淡水同知的时候，大概在同治年间，哦，同治后期的时候呢，文风大振，哦，然后有陆续有一些郑用禧、许超英、郭成金，哦，郭成金就是我刚所讲的另外一位跟郑用禧同年去考科举的那位神童，哦，后来没有考上，哦，没有考上进士，哦，那从这段论述里面，我们就可以提到说，哦，把鲤鱼穴跟郑用禧的功名结合在一起，哦，这个是代表是一种地方上的传说，哦，地方上的传说，那地方上也从郑用禧能够考上进士的这样的角度，回过来回推鲤鱼穴本身的一种这种风水的这个气，哦，是对于当地人是有一些保证的，哦，有一些这个应付的作用，哦，好，新竹市城隍庙，哦，这边有提到的，哦，类似的一些说法，哦，类似的说法，这个到新竹的话。老一辈的人还是会有这个概念，哦，还是会有这个概念，因为城隍庙。那我们进城隍庙之后呢，哦，在这个城隍庙的大殿，哦，我们也可以看到一个匾，哦，鲤鹰赞扬，哦，这个匾额，我应该是后来重新刻的了，哦，因为郑用禧不是仕进士出身呐，啊，哦，他是仕同进士出身，哦，就是他是三甲，我记得好像是100多名，105名还是106名，哦，三甲，哦，他是三甲进士，这个。一甲进士是进士及第，哦，台湾在清朝统治下没有人任何人进士及第了，哦，没有人进士及第就是他有三个人，哦，状元、榜元跟探花，哦，就是没三个人，所以我常常看到说有人在写台湾的进士什么哪一年进士及第，这个说法实际上是有台湾人没有进士及第，哦，然后二甲就是进士出身，哦，然后三甲的话是同进士出身，哦，所以。这个匾应该是有一些错误的地方，哦，一些错误的地方，哦，这个跟大家补充一下。
好，那从此以后呢，曾永禧的风水传闻呢，就逐渐成为神奇化，逐渐趋向于神奇化或是通俗化。好，那我在之前有一篇文章里面就提到说，其实有一些传说哦，就是主要是针对他跟科举之间的一个风水连结啦，哦，风水连结的这个关系哦，那强化了当时作为文化符号的曾永禧哈，在地方社会的人界度或是一个被接受度哦。那好，接下来我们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一下哦，置身于风水文化弥漫的一个社会氛围里面哦，曾永禧本身怎么样去看待哦这一套哦这一套系统哦这套这个文化的系统？好，我们来看一下哦。那我大致上把它归纳成两个面向，一个就是其实曾永禧在看待这一套系统的时候，他有一种区分性哦，就是他在看风水运用在阳宅。不管是公共建筑或是他个人的宅地的时候，他有一种一些想法。那在有关阴宅的风水的部分呢，他又有另外一套比较不一样的想法。这彼此之间就有一种差异性，或是 有一种相对性。那我们来先来看一下阳宅地理的部分。其实阳宅地理在对于地方官绅来说的话，那个常常是一种社会参与啦。因为当地方上有一些公共建筑的时候，不管是城垣，还有一些桥梁，还有一些这个硬体建筑，官宿等等的，还有一些亭，基本上他们在运作这一些这种建筑的时候，或者说像书院、学宫、文庙，只要是涉及到公领域的范围里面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很多的知识分子，很多的士大夫阶层会很积极的参与，积极的参与。所以就如同我刚刚讲到的，学宫，因为学宫本身的话，曾永禧就是其中的参与者，其中的参与者。那另外呢，他推崇竹堑城东门文昌宫，东门有一个这个祭拜这种文昌帝君的地方，他认为说这样的文昌宫的建筑有助于文风，有助于文风。然后第三个呢，就是他们本身的这个家庙，是吧？正式家庙在竹堑北门，现在的北门街家庙本身的话，他的这个兴建本身也是一种风水，风水建筑的结果，风水建筑的结果，这个部分基本上他可以堂而皇之去谈这个部分，而且他在讲这种阳宅风水的时候，他在他的文献上是可以看得很清楚看得到的，基本看得到的。比如说曾永禧他曾经写了完成淡水厅志的稿，在淡水厅志稿的卷一里面呢，他就记载嘉庆八年淡水厅同知胡应奎延请堪舆师林时珍，这位堪舆师来向着厅城东门圣庙边的土地造建文昌宫，就是我刚刚所提到的，然后主事文昌帝君。那他最后这一个叙述里面呢，他就讲了一句话，就是当这个文昌宫完成之后呢，淡水之人文迭兴，表示说风水有保佑，文昌帝君也有保佑，这两个部分对他来说都是他可以认可的一种现象。那这个是他们的家庙了，在建制地的附近，有建筑学者去研究，家庙本身从尺寸到方位到它的格局也不脱风水，不脱风水的考量，不脱风水的这个考量。那大致说来呢，只要是有利于地方文教发展的这个康宇营建，或是跟儒学价值观相辅并行的风水观念，他并不会排斥，甚至他也会接受。不过呢，他在这个不排斥或是不接受的过程，或是说接受的过程中呢，他也没有说他过于相信，特别是这样的风水对于他自己，或是说对于地方上的一种庇荫的作用。这个部分它是有选择性的。那我们来看一下，比如说他自己的这个宅邸北郭园，清代台湾有五大名园呐，清末的时候有五大名园，第一个当然就是板桥林家，第二个是雾峰林家来园，那第三个是台南吴家，台南的这个吴园呐，吴家的这个吴园，然后另外的两个都是在竹堑城内，一个是北门的北郭园，北门郑家，另外一个是西门林家，林占美这个家族的前园。那在座的朋友们，在座的这个来宾们可以注意一下，这个是淡水厅志里面所画的厅志图，所以有时候看图是很有意思的，大家可以关注一下，在这个图里面几乎出现的都是官方的建筑，官制的衙门或是官方的一些这种硬体设施，唯独北郭园跟前园是属于私人的，结果他们很大的标示在这两个地方上，一个是北门外，一个是西门内，那你就可以想象说在同治年间的时候，这个郑家跟林家的在地势力有多大，
大到说连官方在画图的时候也要把他们这两个载体画进来。哦，这个事实上就是我们常讲的地图权力学啦。哦，这个看地图其实有时候可以看出一些端倪。哦，那道光后期呢，郑用锡在创建北国务院的时候呢，哦，他的儿子叫郑如良，哦，次子郑如良。哦，那个郑如良他也很有心，哦，他就觉得说我们既然要盖我们家族的这个宅邸的话，我们就尽可能把它这个盖得好一点。哦，所谓的好一点就是跟风水当然是有一些关系。哦，所以郑如良就建议他的父亲郑用锡，哦，要象其阴阳，阴其形势，哦，希望能够这个提振整个或者说强大本身家族的一种声望，哦，即一时之盛。哦，这个部分其实我们只要明眼的就知道它的意味在哪里了。哦，意味在哪里。那以及呢宅居本身所将应验的盛衰之道。哦，因为郑如良认为说哇这个房子对于我们郑家的盛衰是有密切的关系，可是郑用锡不以为然。哦，他认为说这种所谓的盛衰之道，哦，所谓即一时之盛的话，哦，这看你们个人的作为了，不要太去相信说盖一个房子对我们这个家族的后代或者说对我们家族的这个气势能有多大的帮助。哦，这个是郑用锡本身他自己的一种，哦，一种价值观。哦，他不太去相信或是不太去完全去接受这样子的一种文化的这个价值。哦，风水文化的一个价值。好，那相对来说，哦，在阴宅风水的层面的话，哦，我们就可以看到另外一套观念。哦，这个观念主要是说他本身还是出生于儒家知识分子。哦，本身还是这个读五经起家的，哦，一位儒学的士绅。哦，所以他很重视的就是儒学传统的这个孝道伦理。哦，他重视的就是以这套孝道伦理为主流的或是为主要核心观念的入土为安的三章概念。哦，那同时呢在这样的一种推己及人的概念里面，他认为说三章让往生者，哦，能够入土为安是很重要的，特别是符合伦常道理的。所以他在逐渐地方社会呢也常常就是捐一些钱，哦，然后捐一些地，哦，来投身地方义种，哦，让一些这种死无葬身之处或者说比较贫苦的家庭，哦，他们能够有一个比较属于这种社会救济的，哦，社会救济的一个安身，哦，安葬的这个地方。哦，这个是在文献里面我们可以看得到。哦，那相形之下呢针对阴宅风水必应的观念，哦，以及堪舆帝师介入到民间丧葬事宜的情况呢，他跟他的父亲一样，哦，都是抱持着非应该是相当排斥的一种态度，不以为然的态度。哦，那我们来举两个例子。哦，就郑重和有一次生了一场病，哦，他以为说他已经啊可能不久人世了，哦，所以他就把他的小孩找过来，包括郑用锡在，哦，郑用锡他的长子，然后，哦，然后他就跟他的儿子们叮咛说，哦，作善降祥，作祸降殃。哦，我们用另外一个话来说，积善之家必有余庆，积恶之家必有余殃。哦，非常儒家的观念。哦，非常儒家的观念。哦，这个我记得是出自于易经啊。哦，出自于易经的这个说法。哦，天之理也。哦，天理这个就是人类者天的看。哦，天理就是这样子。哦，积善之家必有余庆。哦，积恶之家必有余殃。哦，这个就是所谓的报应。哦，报应果报官。哦，果报官，天理果报官。哦，所以我们如果相信天理，哦，天理昭彰这样的一个论述的话，哦，我在他过去之后呢，他就认为说，他就跟他小孩子说，哦，你们不要去相信堪舆家的说法，哦，贪寻吉地为福利计，哦，贪寻吉地就是等于说是这个透过这个地，透过这种先人的这样的一个骨骸，哦，去谋取你现世的利益啦，哦，就不要去贪这个东西，哦，那将来的话呢，为吉为凶，哦，你们天理人事最重要的是你自己要去做，哦，你要去积善，你要去读书，哦，你才能够求取真正的福分，哦，何与焚隐，哦，你们的这个吉凶祸福跟焚隐有什么关系？哦，他基本上对于这个东西是否认的，哦，对于所谓的阴宅的必应观是否认的，哦，这个是很明确的。哦，那郑用锡本人呢，哦，他曾经写过一首诗，哦，叫论清屋法。哦，清屋就是风水的另外一个说法，哦，另外一种说法。哦，他就提到说，哦，皆比啊，哎，这个皆堪舆家，哦，群臣谋生计啦，这些堪舆家就是只会靠这一套东西来怎么样谋取他自己的利益。哦，然后狐狸以惑人，哦，罪魁此为死。哦，他认为说就是他用这样子的一种趋吉避凶的一种风水的概念，哦，来去诱惑芸芸众生。哦，这个本身的话就是造成了一些罪孽。哦，所以罪魁祸首就是这些堪舆术师。哦，那最后他有提到，枯骨如果可以应人的话，生者胡为何？如果往生者的骨骸能够庇应后代这些子孙的话，那你这活着这些人在干什么？
哦，我们用白话文来讲就是这样子啦。你那是干什么？哦，你为什么要去靠你的先人给你这些遗印呢？你难道不会自己去追求，不会自己去努力吗？哦，所以这个是一个很积极的一种态度啦。哈，然后最后一个就是一举清吾精，归根在天理。哦，也是来自天理。哦，天理这个概念。所以在传统知识分子里面，常常会有一种天理重于地理的这样的一种主流价值。哦，这个你要因地好，不如心地好。哦，那特别这样的一个概念呢，哦，我们又回到了朱熹啦，回到了这个八百年来最有名的一位儒学的知识分子。哦，朱熹在泉州同安。哦，他曾经就我刚刚有跟大家提到的。哦，朱熹在泉州同安的时候，这个是在《同安县志》里面有记载，历史上有记载的一个事情，就是朱熹在出任同安的主簿的时候呢，他曾经听到说有一个地方人士用一些比较不好的手段，不正当的手段呢，去强占人家的好的风水家地，以利强得人善地者，这个当然是有地方上的豪族啦，或者说比较恶势力，用不正当的方法去强占人家的好地。那朱熹听到这个话之后，他就哇喟然长叹，他就拿起笔来写下一段，可以说是应该是千古名言啦，啊，千古名言。这段话我想大家应该都有听过，此地不灵，你用这种占来的土地埋葬你的先人，埋葬你的这个亲戚，如果这个地方没有产生一些风水灵验的状况的话呢，它是没有地理，比如说这个地是假的，这个风水是假的。可是更重要的是什么呢？如果这个地还灵的话，你用不正当的方法去抢人家的地的话，然后还可以灵验，是无天理啦，就没有天理啦。这句话是我最常跟人家讲的，就常常有人问我说，这个我到底相信风水？我虽然研究风水，我说我不太相信这一套，我相信它有影响，可是我自己不会相信这一套，因为我常讲的就是朱熹这一句话，就说其实我们最终还是自己的作为才是重要，要积德啦，要积德才是这个追求福分的保障，这个积阴德，积阴德。好，那他们虽然有这样的一个主张，可是因为他们是在汉人的风水文化弥漫的社会里面，那当郑重和跟郑用锡他们相继往生之后呢，他们本身往生之后我们就没有办法有所决定了，他们也人在江湖身不由己了，他们也没有办法决定他们自己未来的怎么样，这个就涉及到，其实大家明眼的人都可以看到，因为郑用锡跟郑重和的墓现在都保存得很好，现在都是古迹，古迹，所以都是开放参观的。那我实际都去看过了，实际都看过，就像郑重和的墓，还有郑用锡的墓，其实我们只要到达现场，大家就知道说这个一定都是有被看过的，有一些是规划的，有一些规划的，就是有它的一个风水的一个穴局，特别是郑用锡，抱歉按错了，特别是郑用锡的墓，这个是郑重和在苗栗后龙，因为苗栗后龙事实上是郑家起家的地方，郑重和后来经商有成之后迁到了竹堑，因为他要让他的小孩子受到比较好的这个教育，因为竹堑是当初淡水厅城的这个行政中心，行政中心。这个是郑重和的墓，因为他本身有官位，所以这个都是这个文笔啦，还有一些这种官位，七品官有什么样的配置，这个在大清会典里面都有规定，都有规定。好，我们看一下郑如良，郑用锡的第二个儿子，郑如良，我们有点印象，二级古迹啦，二级古迹郑重和。那这个是郑用锡位在这个新竹市军人公墓的右手边，右手边的他的墓穴，这个也是新竹市的古迹。那郑用锡的官更高，所以他本身的配置，他本身的这个堂局更大，有几品官能够配置什么多大的那个墓穴是有规定的，这个不能随便这个建置。好，这个是郑用锡。那我们来要看到郑如良，就是他的儿子，就我刚跟大家报告的，郑如良我们相信他是很相信这一套的，包括在盖北国务院的时候，他已经有向郑用锡建议过了，建议过，这个就是很标准的墓规了，墓规。好，郑用锡，那有一位研究者范凤先生，他就有提到说，在他的论文他的书里面就有提到说，同治年间那个时候北国务院跟前院虽然他们有婚姻关系，可是两者之间因为一些这种嫌隙，就两者之间闹得很不愉快，后来对簿公堂，
好，这不公堂哈。所以郑如良可能在这个时候，在同治年间这个时候呢，为了要强化他们家族的声势哈，所以他陆续哈，刚好很巧哈，这个时间就是他在同治六年的时候，就是这个协同郑氏的族人呢，开始重修郑重和的墓，然后同治八年的时候呢，又迁葬郑用行的墓，哦，那代表的也许是一种风水上的考量，哦，希望能够透过风水的这样子的一种规划，哦，来强化他们本身家族在当时候跟郑家跟林家对峙的跟林家对峙的过程中呢，哦，取得一些先机啦，或是取得一些优势，哦，这个是目前研究者，哦，他们的一种解释，哦，一种解释，哦，因为那两个墓的重修都是跟郑如良有关。那郑如良那个时候就是跟林占美之间的关系处得很不好，哦，处得很不好，哦，这个在竹堑当地那个是郑林两家之间的一个公案，啊哦，一个公案，哦，那个后面我就不讲了，哦，后面我就不讲了，哦，好，概要而言，哦，在台湾传统社会呢，风水既是一种民俗现象与文化符号，哦，也是一种思维方式或是诠释的系统，哦，诠释郑用禧怎么样，哦，他的好与坏，哦，他的发展。那从郑用禧的历史呢，我们就可以看到说他跟风水文化的互动上大致上也不脱这样的一个历史的一个情境，所以同样是郑用禧面对阴阳宅风水所具有的这个价值判断，阴宅就是坟墓，阳宅就是我们住的僧人的这个住所，那大致是随着客体的不同，对象的差异，或是因应个人的需求，外在的形式而有所改变，形成一种选择性的认知，他们是有选择性的，他不是完全接受，也不是完全排斥，而是会根据对象、阴宅、情境、阴宅、阳宅，或是一些情境、人事的情境，只要是有利于公、有利于地方的，他们会很积极的去做这一方面的规划，这方面的这个新建的这个工程，这个是我们所看到的。其实不单单只是在台湾社会了，在传统中国大陆、中国社会里面，这样的例子其实是很常见的，很常见的。那另外一方面呢，郑用禧对于风水之说的质疑与批评，与大众视其为禁欲风水灵气之间的应验者，社会风水之间的这个出入，呈现出一种很有趣的文化现象，又复杂又有迹可循的一种复杂关系。那我们接下来我们从郑用禧的例子里面呢，我们就进一步来谈一个更大的问题，就是如果我们把整个思考的焦点放在清代台湾官绅的这个群体的时候呢，他们对于堪舆文化的这个反应，我们怎么样去谈？那我主要是从两个角度、两个面向来思考。第一个就是因为知识分子本身是一个文字的掌握者，文字本身是他的很重要的一种工具，也是一种资源，所以他们会写下他们的一些想法，所以我们可以透过他们所留下来的这些文本呢，去了解说他们对于风水这一套思维或是这一套文化，他们到底说了什么？这个是我们很容易掌握到的，透过各式各样的文本，地方上的这个文本文献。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常讲说我们要看一个人，要看他言行之间有没有一致，或者说言行之间到底有没有各自上的一些差异性，或是各自上的一种一致性。我们除了了解说知识分子做了什么之外呢，说了什么之外呢，我们要看一下他们到底做了什么，做什么，所以涉及到一个是说的层面，一个是做的层面。那我就把这两个层面呢把它归纳出几个面向，特别是首先我们看一下在有关评述的部分，对于堪舆地势的看法批判，还有对阴阳宅风水的价值判断，跟我刚刚一再强调了天理重于地理的这个道德思维，他们到底有什么样的论述，有什么样一些具体的一些看法跟说法。好，我们来看一下对于堪舆地势的看法跟批判，就诚如我刚才我们以郑用禧的例子来看，基本上知识分子有他们的一种自我的矜持，或者说自我的要求，就是我们不要太去迷信，或者说太去跟着这个堪舆行家的话来走。所以包括像施世杰，他本身虽然在文苑在这个书院的这个论述里面他有提到说这个台湾的后来人文发展，台湾的这个社会的发展也许跟龙渡沧海的这个说法是可以联系在一起的，可是一旦面对到说堪舆行家的时候呢，堪舆叔叔的时候呢，知识分子还是有他们的这种矜持，还是有他们的这样的一个立场。这个立场我大致上
我觉得这几个话真的是讲出了哈、知识分子的一个基本的哈、基本的一个立场，或是基本的一种诉求。达人岂为行家乎？哦，我们是读书人，我们是熟读这个四书五经的读书人，我们怎么可以被这些人给迷惑呢？我们应该有自己的判断力，有自己的理性的态度。哦，这个其实不管他们在阴阳宅的层面里面哦，最后的主张、最后的认定哦，还是在这个思维里面。我们就算我们接受了某些这个建筑的公式哦，可是我们在最后的判断里面哦，我们也不要去迷信看与书家给我们的一些哇，这个天花乱坠的这样的一种保证，或是各式各样的一种指导哦。我觉得这句话真的就是贴切的讲出了哦，知识分子的一个基本的立场哦。然后另外呢，哦，曾用其也是这个北门郑家哈，竹县郑家的这个后代哈，郑家曾，他在清明日上坟的这个时候呢，哈，他也有感而发哈，提了一首诗哈，这个诗里面就提到“痴觉石狮潭地际，误人到处所绵柳”哈，他在清明上坟的时候还有感而发哈，说我们不要太去接受这些哈，这种堪舆石狮哈，那这些堪舆石狮呢，基本上就是误人到处哈，所绵柳，就是说他们基本上是会去误导别人，或者说为了自己的利益哈，然后这个去牵引的、去引导的地方人士哈，去漫无目的的，或者说去违背一些这种利益的，或者违背一些儒家的这个价值观念哈，去锁绵牛哈，绵牛指的就是风水极地的一个代称呐哈，绵牛集穴哦，绵牛集穴的这个概念。那林雅堂先生哈，他有一段话，我觉得这段话也是说出了很多知识分子想说的话哦。这个话就是说，那个立场很明确哈。一开始破题，在林雅堂的雅言里面有一段话，就专门针对这个堪舆术家的一种态度哈。清污之术其实荒唐，而富人信之，以为继父之后可以增富。人钱对于人的意义是说，当我有钱的时候，我需要更有钱呐。好，然后对于富家来说啊，那个有追求拥有的财富，追求更多的财富是他们最重要的一个价值观哈。所以子孙且能封侯拜相，好，这个富贵两全哦，富贵两全。所以常有七尺不障，延聘三师哈，延聘这些所谓的这个看山师傅啦哦，就是风水地师哈，竭力奉承，然后希望能够得到一些好的这个风水地哈。然后这个可是，在林雅堂先生的观察里面哦，三师者多穷古相哦，满口胡言哦，所以就常常会有一个俗谚是说哦。你如果这么会看风水的话，你为什么不帮自己的祖先看一个好风水呢？哦，为什么自己穷苦潦倒？哦，你如果你自己那么有能力的话，你就去看一个风水，让你自己的后代能够做皇帝啊！哦，他们就是用这样的思维来说，你不用说找石头地，你就找生前的这个阳宅的居处，你住下来，你就可以发了嘛！哦，那你为什么还要去帮人家看？要看到老半天，你还是那么穷？哦，这个就是那个时候很多知识分子对于这个堪舆术士的一个基本态度了。哦。背脊覆房金哦，敢人跨红隧哦，这个是闽南语的一种发音哦。你看人搬家看风水哦，好像都是为人作嫁，你为什么不为自己着想呢？哦，为自己着想哈、哦。那黄金为果枯骨之用了哈、哦，为不能葬其亲而欲为折葬哈、哦，就是说这个就是林雅堂或者说很多反映很多的知识分子对堪舆术士的态度哦，是术士的一些态度哈、哦。那我们接下来看一段哈、哦，就是。当他们在面对阴阳宅风水的时候，哦，正如郑用禧一样，哦，他们是否有一些这种选择的态度？哦，这个态度有点模糊性，就是说我就算我做了，可是我也不是那么容易相信。哦，我做了，通常会有一套说辞，有一套目的。哦，我举一个例子，这个例子很有意思。哦，因为我自己是台南人的，哦，我蛮喜欢举台南的例子。哦，因为那个地方就在赤坎楼旁边。哦。就是乾隆前期的时候呢，哦，有一位知府叫黄邦基。哦，台湾府的知府跟台湾府的知县。哦，卢鼎梅哦，卢鼎梅哦，这个待会我们可以记一下这位先生哦，卢鼎梅，他把台湾县的县树呢哦，移正在正北坊的赤坎楼的右方，那这个右方就是现在的成功国小的校园里面，就是以前的台湾县知县的衙门。哦，那王必昌哦，在这个重修台湾县志的这本书里面呢哦，官方的这个县志里面呢哦，他就有记载这件事情，就是为什么方邦基要把台湾县树哦，移到赤坎楼的右方哦，这道说辞是这样子的哦。就台湾县树呢哦，这个说辞是方邦基本人哦，台湾知府方邦基本人的现身说法哦。他说哦，哇，
来到台湾县署的时候，来到台湾府的时候呢，哦，这个县署本身从乾隆12年间呢，哦，本来是坐在这个建成守营的哈，然后这边等等等，哦，然后讲到这边的时候，他讲说，来到台湾知县任官的，来到台湾县任官的这些人呢，哦，不是忽然之间在他的，就是什么呢？咒死，哦，暴族，哦，忽然之间就死于任所，哦，死于台湾县的这个衙门里面啊，哦，这个就是那个脆死啊，哦，脆死，哦，那即病或者说就是病具而驱官，不是死在任内，就是怎么样，哇，生了重病，然后逼得他怎么样呢？不得不离辞官而走了，哦，所以没有什么好下场，哦，所以历经十余载，哦，时受令七人，哦，就连续有七个台湾知县没有一个任满的，不是死在任期，死在这个官衙门里面，就是怎么样呢？就是生了重病，赶快离开，哦，赶快离开。那你想到这一点，哦，就算你是知识分子，你熟读了这个经史百家，你还是会觉得毛毛的，哦，那我会不会发生在我身上，哦，所以方方基就正本清源了，哦，他认为说，哇，反正大家都说这个地方不是一个好地方，哦，不想，哦，那他有他的理性态度，他说，哦，虽风水之说不可尽信，哦，虽然我们这个东西不能完全相信，哦，可是怎么样呢，哦，因为利有凶真啊，哦，那我们还是要怎么样呢，还是要慎重的考虑说，既然已经发生这么多例子了，也许有它的道理存在，哦，所以难免视为未图，所以呢他们就择吉而迁，哦，使后来任台湾知县的这些人呢能够安心立事啦，哦，安心立事，哦，就说为了让后来的这些官员们能够安安心心的在这个地方把官任满，哦，所以他们做了这样的一种风水调整，哦，这个在他后面的一句话里面，哦，就有提到一个说法，就是择吉而后安，哦，不可尽信，可是我们还是要择吉而后安，哦，就是说我们常讲的，哦，宁可信其有啦，哦，宁可信其有的一种态度，哦，这个也许是知识分子的一般态度，哦，那类似这种选择性的态度，就是说他认为不可尽信，然后也有一些一种坚持，哦，有些东西我们是不要去碰的，哦，有些东西是我们可以从权而行的，那我们从这样的一种态度里面，我们可以回过头来看一下，就是我刚刚跟大家提到的卢鼎梅，哦，卢鼎梅在台湾任职台湾知县之前呢，他曾经到泉州府德化县的县令，哦，任官，哦，当知县，然后他在任知县的时候呢，他曾经对地方上的百姓出示了10条劝谕，就是10条叫你们不要做这些事情的一个文，哦，一个劝谕文，啊，哦，那其中有一条呢，他就针对民俗或于地势之言而致征葬毁坟仪式呢做出批评。他说：“你们不要那么愚昧，那么迷信哦。为了相信这个，因为相信这些风水地势的话，然后为了抢了一个风水基地，然后大打出手哦，闹得家族之间非常不愉快哦。所以他就认为说，地方人士应该要果断的摆脱风水的迷惑哦。那同样一个卢鼎梅哦，他为什么在他当知县任内，他不要提这个说法？”然后他在这个碰到这个民宅阴宅的这个课题的时候呢，他会有另外一套说辞，好，另外一套说辞，哦，就是发生在自己身上跟发生在其他人身上，哦，他就有不一样的一种说辞，好，不一样的说辞，或者说阴阳宅本身的这样的一种差对象的差异，他也有不一样的一种理念，哦，一样的一种理解的一种方式，哦，所以整体来说了，哈，地方官对于地阳宅风水术数以及看与地势的这个态度呢，多半是带有一种选择性认知的取向，哦，那我们有举一些例子，哦，比如说引介风水是说从事普居则葬，或者是参照看与家言则建地方公共设施，哦，这是他们会投入的会乐见的，哦，可是相对来说呢，对于他们心目中有违儒家礼教孝道观，哦，比如说你为了要追寻一个，哦，为了要找寻一个好的地，哦，结果停官数年，甚至更夸张的有停官数十年不葬的，哦，然后就放在这个荒山野外，或是放在一些佛寺里面，哦，那这个对于儒家来说，让你的亲人入土为安，这个本身是一种孝道的表现。那你今天为了要去追寻风水宝地，既然怎么样反其道而行，这个让很多知识分子觉得这样是非常不妥的，哦，非常不妥的。然后操纵风水学理为地方人士进行的这个营帐而获利的这个看与术士呢，发出不满的这个声音。那听你终于思维，我刚才已经有跟这个在座，那除以父子，哦，师兄啊父子之外呢，我们可以归纳一个说法，就是有天理才有地理啦，哦，无天理得无地理啦，哦，这个就是民间很常讲的，哦，然后因地好不如心地好，心肝
阿赫哦，洪志边特哦，这个跟知识分子的想法基本上是很一致的哦，很非常一致的哦。那除了俗谚跟知识分子的态度之外，事实上在知识分子所写的风水书里面，他们也非常强调哦，天理重于地理的概念哦，天理重于地理的概念，这个基本上是很所谓的士绅思维的哦。比如说，我们举两个例子，一个是徐世可所编的地理天气会员哦，它里面有附录一个血腥赋哦，它也是一个风水名著了哈。它有提到说，积善必获吉迁哦，造恶还遭兄弟哦，你狼烈者天烈垮哦，你做了什么，你就会有什么样的报应哦。然后莫属人而利己，勿山上以欺天，天是不能被欺骗的哦，还是回归到一个天理的概念哦。然后徐三季徐三树的地理人子训示里面呢齁，他特别殷殷的告诫齁，他在他的这个书的前面有附了十条所言，这个十条所言基本上都是很儒家知识分子的观念齁，不可不修阴德啦，盖欲阴地好呢，先要心地好齁，行光老贺洪水边特啦齁，就刚才跟台湾的这个俗谚是很类似的齁，修德以事天，择地以敬人齁，并行而不悖，人人孝子，人人孝子之为心也齁。当你是一个人人孝子的话，你会有好的报应。那同样，当你是一个坚守儒家知识分子的思维的时候，你也不太会去在乎这个你的亲人或者你自己能不能埋葬在一个好的地里。这个是地人子叙事里面一个非常重要的观念。那最后一个部分，我们来看一下官身的这个风水实践的部分，我们也可以归纳成三个面向来谈。一个是风水经营跟孝道观的落实，第二个是有关阳宅地理法则跟的习旧跟应用，还有移风易俗或从俗而行的一个随机性，特别是在地方上活动的这些官僧里面，他要碰到这种你要入境随俗，还是你要发挥儒家知识分子移风易俗的这个作为，对他们说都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考量的因素。那我们来看一下阴宅风水经营跟孝道观的落实，这个是很知识分子的理念。就算我要实践风水，我要去营建风水阴宅风水的部分，我还是非常重视一个孝道的概念。比如说郑用剑的儿子郑如成，因为他跟郑如良是同一辈的，郑如成他的父亲郑用剑在同治六年往生之后呢，郑如成延请堪舆普泽遵序，他这个事情在新竹县采访册齁，这个也是比较属于官方版的这个记录里面呢，把它列入到孝友之中。齁，他就认为说这样的一个作为符合传统儒家的孝道，为人之者不可不知医药地理，符合儒家的一种观念齁，所以他是把它放在孝友。他认为说这样种严请堪舆普泽遵序，普泽这个坟墓的这样子的事情并没有违背儒家的基本原则齁，甚至他还符合了孝道的观念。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说在苗栗县志齁，光绪二十年的苗栗县志齁，它有里面有一个祭人的部分齁，就是提到说有一位孝子齁，叫郑在江齁，这个孝子本身除了对自己的亲人的孝顺之外呢，也表现他对于他自己的老师的一种孝顺齁，这个师父齁，这个师亲那个自己的老师齁，跟自己的父亲在古代的一个想法里面齁，这个基本上他们是有一致的齁，一个可以画下等号了齁。那郑家江这位监生啊齁，这位这个地方士绅齁，苗栗铜锣人，那他有提到说他逝世曾国林先生齁，一年之后呢，他的老师走了之后呢，他为之喜葬，三先起地齁，这个就是所谓的二次葬齁，然后择吉而后安齁。这个在沈茂英的这个记载里面呢，他也认为说这样子的一种作为齁，也表达了一种齁，这种对于儒家伦常父子有亲齁，还有这种所谓的师道观的齁，这样的一种表现。那另外呢，还有来自于粤东潮州的齁，吕朝总齁，他来到台湾之后呢齁，他在中国大陆的时候呢齁，研读四书五经，有这个台湾县志人物志里面对他的描述，就是他是一个很传统道地的一个儒家知识分子齁，儒家知识分子。然后后来来到台湾的时候呢齁，他吸他的双亲的遗骨齁，带着他的双亲遗骨来到台湾，然后就住在就是现在的桃园市的龟山区。那他长大之后呢，在乡里涉俗受徒之余呢，也经营堪舆折客。那这个形象本身呢，也跟他本身的这种谦虚礼让还有行孝为先，这样的一个行为呢，是结合在一起的。
所以在这个描述里面呢，透过堪舆行孝道，或者说有在他行这个堪舆从业的过程中呢，他也不违儒家的这个伦常观念，在这个描述里面是很清楚的呈现出来，清楚呈现出来。所以整体来说，为人知者不可不知义要地理。从宋代以后，这个宋代的有名的理学家，这个蔡元定提到这个话之后呢，这个大概几百年来都是在传统知识分子里面一个非常重要的，非常重要的一个这个价值观，价值观。那刚才所提到的《地理人子须知》这本书的这个书名《人子须知》，事实上就是来自于这个概念：为人知者不可不知义要地理。所以地理人子须知。好，地理人子须知，所以这个就是孝道观跟堪舆术数的一种结合，一种主流价值的这个结合。那清代移民呢，重视祖先坟地与风水庇荫的信仰或儒家孝道的观念有关。其实他们在实践这种孝道也好，这种祖坟的风水的经营也好，也跟一个很重要的观念有关，科举制度。除了说我们有好风水本身可以保佑我们在科场上一帆风顺之外呢，另外还有一个部分就是清朝政府规定，在他们的学政全书里面规定，你要用台湾的籍，用台湾的这个名义去考科举，就是你入台湾的籍，有一个很重要的指标，就是说你的祖先的坟墓要一定要在台湾，才代表说你是入籍台湾。那如果没有的话呢，就是冒籍，因为台湾那个时候有不少的来自中国大陆的文人来台湾冒籍，用台湾的名额去考试，竞争比较不会那么激烈了。比较不会那么激烈，所以他们就用这样的方式呢来杜绝，就是在清朝的这个学生全书里面有用这个方式来杜绝冒籍的情况。所以因为科举制度的结果呢，就加深说你要读书考科举，有一个很重要的条件，就是你的祖坟要在这个地方，所以就逼得他们，迫使他们一定要非常重视祖坟风水的完好，祖坟就是风水，风水就是祖坟，就他要一定要有这样子的一种观念，所以就强化祖坟风水跟在台湾本土落地生根的一个意念，这个也是风水文化本身产生的一种现实的作用，现实作用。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阳宅，阳宅的应用就非常广了，非常广。那除了四领域的部分我就不多谈，这个例子实在太多了，因为基本上每本族谱里面都会记载类似的情况，就是不管是他们家族的祠堂，或者说他们的这个坟墓，只要是涉及到这两个层面的，都没有，都几乎都是会有类似的，不管是堪舆师或者说一些风水原则的运用。那祠堂的部分呢，也是可以把它视为是类似阳宅啦，祭拜历代祖先的这个地方。那个人的这个住所就不用说了，住所就不用说了，那基本上就正如我刚刚所讲的，只要是涉及到建筑物硬体，它本身就是一个风水的一个临界，或是风水的一个缩影。好，那我们来把焦点放在公领域的部分。公领域的部分我曾经写过一篇文章，就是清代台湾设置族城的风水考量，塑在金玉家城，这个家城它是一个双关语，这个家城在一般的用法里面指的就是坟墓，那我把它扩大成为所谓的城，这个概念好的城，风水的这个好的这个城，盖在风水宝地上的这个城。那我里面举了很多例子，基本上可以这么说了，在清代台湾所有的城都是根据风水原则所完成的城。不过在他们完成过程中呢，有时候会产生一些相关的讨论。这个相关的讨论呢，包括城垣的建制，还有你要在哪个地方盖府，盖形成这个省会的这个地点，都会有一些讨论。那这个讨论就可以让我们去了解说，知识分子到底怎么样去看待这个观念对实际的这个建筑运用上的影响。比如说我举两个例子，一个是彰化县城的例子。这个根据1873年的这个周喜的彰化县志这本书里面，他有提到说彰化县城本身的形制就是四葫芦西路之样，以地势而向之，若蜈蚣造诸之形。我们只要看到这个词汇就知道说它的整个外观地理的形式呢，是跟风水的呵形取向是有关系的，就是取一些吉祥的，或者取一些我们跟我们的这个日常生活有关的一些这种生物的这个形式来代表它本身的这个风水的形制，风水的这个形式。这个是我实际到彰化市的城隍庙所看到的。你看到现在为止
在他们的这个重建碑，这个是战后时期的这个重建碑了哈，他们还是把这个东西作为彰化县的整个形式里面的概念哦，无功守珠，哦，因为城隍庙是跟是守城的，哦，这个城隍老爷是守城的，哦，所以他们本身跟城的观念是结合在一起的，哦，所以我去城隍庙的时候还是看到类似的一种说法。好，那筹建之初呢，地方士绅王松哦，王松本身哦，本身在地方上是一个很有名的文人哦，他不管是阴阳仔，我们常常会看到他的这个身影的存在哦。哦，他有提到这一些说法哦，欲盖城池的话，应当取无功守珠之势了哈。他既有一个风水的概念哦，也有一种军事防卫的概念哦，就让整个彰化县城呢，能够从风水的形式到军事的形式呢，都能够达到一个比较尽善尽美的地方。好，这个就是王松当时所留下来的一段叙述哦，无功展序以造珠。这个就是他们当时候对于彰化县城风水形制的一个点化，好，一个点化。那彰化县城盖完之后，彰化县城的地点确定之后呢，哦，盖完之后，对于地方人士来说，有些人觉得说很不错，哦，不管是在军事上，在风水上，都能够得到一个非常好的趋吉避凶的效果，哦。可是对于某些官绅来说，哦，他们也不太能够完全的接受，哦，或者说对于这套风水形制，他们有一些不苟同的地方，哦。像1872年，哦，来台湾任职台湾道的周茂奇，哦，他曾写过一篇文章叫《全台图说》，哦，他就质疑说，他来到彰化县城的时候，发现这个县城的形制有点问题，他不认同，哦，他认为说，金枝城池建于半县堡，全无堂渠，哦，就是整个风水的这个形式是有问题的，哦，全无堂渠了，哈，哦，然后城外八卦山呢，凶克赫盛，非为善也，哦，所以他认为这并不是一个善地，哦，他反而是认为说，城池应该改筑于县东北的这个耸东地方，哦，那这个地方呢，山川汇落交汇，后枕岩峰，田面台局开拓，很明显的就是软头派的龙穴山水的概念，哦，两水分流，左右合抱，即有形势，哦，这个就是龙穴山水的一个基本理念。所以周茂奇本身会不会风水，很明显他会，哦，这位台湾道，哦，台湾道是当时台湾最高的文职长官，哦，他是非常清楚的，哦，非常清楚的。那就我刚讲的，不帮山不帮水，这个彰化县城对他来说不是一个好的地方。那另外呢，也是很有名的一个例子，就是刘铭传。刘铭传在这个台湾建省之后呢，他要选择台湾的省会的所在地。当时台湾省会的话有几派的这个论争，到底是要盖在北，放在台北，还是要放在台湾的中部地方，有一些争议。那当时候在清末的时候，清代后期的时候，因为鹿港当地本来一府二鹿三艋甲，哦，在清代中期的时候，鹿港是整个台湾中部地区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港口的市镇，哦，曾经繁华过一时啦。可到清末的时候，因为鹿港本身的淤积，哦，导致有一些这种贸易衰落的情况，所以当台湾设省之后要这个筹建省会的时候，哦，哇，鹿港士绅就觉得说，这个真的是一个好的这个良机，好的一个契机，所以鹿港士绅以当时候的鹿港进士哦，蔡德芳为首哦，然后结合了当地的哇，这个非常多的洋洋洒洒的一些地方的有名的一些士绅，然后他们就群起向彰化知县李家堂哦，说希望说这个省会能够设在鹿港。那他们凭借的理由呢，就是说第一个，鹿港的堪舆形势很不错，风水很好；第二个呢，它的这个军事防卫上哦，也有它的一个优秀的地方，有一个优越的地方。哦，他希望能够用这两个论述，包括风水的论述跟军事的论述呢，来打动刘铭传的心。哦，打动刘铭传的心。哦，好，哦，这个就是他们当时候的说法。哦，他们当时候的说法。那这个说法呢，后来经过李家堂转给这个刘铭传之后呢，哦，刘铭传看了之后呢，哦，不禁度从中烧。哦，我们不要忘了哦，刘铭传本身他是一个精通风水的人。当时候清代后期，台湾有二流。有两个姓刘的，一个是台湾知府，哦，台湾巡抚刘铭传，另外一个是台湾道刘敖，这两个人都是对风水非常非常精通的。我最近要写一篇文章，就谈他们两个人在台湾任内哦，他们跟他们有关的一些风水的经营哦，一些风水的这个经营哦。那刘铭传看到哇，鹿港士绅写上来的这个分析鹿港的风水呢，哦，他非常的哦，非常的动怒了哦，非常愤怒，他就强调他后来回复给这个鹿港这些士绅。他基本上就是骂这些鹿港士绅哦，他怎么骂呢？你看一下，我们可以看一下哈，
他说省城刑事呢，有关全台七运必须要象棋阴阳，观棋溜权哦。如果择定处所呢，有凶杀恶水哦，来龙不真哦。如果你那个龙是假龙，根本跟昆仑山没有什么连结的话，那表示说你根本没有办法得到那个风水的这个福气的庇荫。那或山水阴阳不交，不成格局，均可由地方师这个绅士哦，知堪舆者一一直驳哦。这个就是他的一个前提了哈。然后解决这个前提之后呢，刘铭传就根据堪舆学上他自己所精通的堪舆学哦，坐山观局的这个吉凶修旧的这个原则呢，靠他就提出他对于鹿港风水的看法哦。他说，鹿港滨海地势低下，水口沙浅，不能泊船哦。该绅士蔡德芳等呼请建立省城。事实上非为控制全台起见，特为本地贸易起色，讲得很重吧，你们这些人太自私了，你们只顾虑到你们自己的这个发展，没有顾虑到整个全台的这个省会后来发展的这个局面，特别是省会的这个建立地点已经攸关后来台湾的整个安危嘛，整个安危，所以后来他就骂，进一步又指责蔡德芳的人因无庸议啦，不要再根本不用去讨论了，并严厉指责他们为师弯弓的不当念头哈，所以此狼之大，谁亦子成等等等等哈，就这样子哦，就好像台湾只有鹿港是最大的哦，哦，这个话讲得非常重了哈，讲得非常重哈。那我们回过来看一下哈，刘铭传为什么这么有把握哦？为什么可以用风水来论风水哦？就你们跟我讲鹿港风水很好，我就用风水把你们反驳回去哈。因为在刘这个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位陈仙甲哈，他所撰述的《刘树公传家传》里面呢。他曾提到刘铭传哦，他平常就喜欢怎么样呢？读医药哦，六人哦，奇门遁甲哦，战后堪舆五行之书哦。我觉得他平常好像现在没什么事做哦，就专门读这些书啦哦。这个他的兴趣很广哦，过往的这个武术的传统哦，他几乎都涉猎了哦。所以他对于相地术数之学呢，颇有涉猎哦。他所秉持的风水观念里面呢，当时全台湾最理想的地方是什么？不是彰化的鹿港，是在什么呢？在彰化县境的桥之土，就是现在台中市的南区啦。哦，台中市的南区哦，啊，我觉得我们现在想起来，我们最近不是又有大家讨论说应该要迁到台湾中部吗？我们迁到台湾中部之后，真的就实践了刘铭传当年的理念。哦，刘铭传那时候他是用一个全台来论全台啦，哦，他有他的远见哦。那这个两个篇就请大家参阅一下，我就不念了，这个是他在这个档案里面我们可以看到说，他实际上他对于为什么桥之土那个地方他有什么样的风水优势，有什么样的地理优势，他一一把它指陈出来，所以他认为说是全台湾最适合市中的地方，是最适合市中的地方。好，那另外呢，讲到这个后来为什么没有在台中，主要是因为邵友濂的关系啦，这个是后题，我们就不谈了。邵友濂后来因为台中那个地方有个问题哦，台中市南区铁路没有到达哦，所以官员的一些交通还有台中市南区那时候相对来说跟台北比起来，它的整个商业的情况是差很多的哦。那时候因为茶跟樟脑的关系，台北是当时候经济上的台湾的首善之区啦，所以你来这个地方在台北住很方便哦，过得很舒适，到台中。那个是一个刚开始要起来的哦，起来的一个世界哦，所以后来邵友濂就干脆一不做二不休，就把台湾的省会哦就移到了台北哦，移到台北哦。那台北的部分呢，我们可以谈一下哦，台北建城也是一个很有名的公案哦，就是我们走在台北城内哦，我们可以发现很有趣的地方哦，北门哦，这个是北门。如果大家仔细看的话哦，因为我那张照片忘了把它放出来。如果同大家哦，这个在座的来宾来，我们去北门看一下，你可以留一下北门哦。当然要比较高的地方，它对准的那个中轴线哦，是对准七星山。好，对准七星山。那实际上呢，如果你走在延平南路上哦，你看过去的那个这个角度哦，你会发现跟北门哦形成大概十几度的那个斜交，路跟门不是直接衔接的，它是有一点角度哦。它主要的原因就是，本来台北城要建的时候，主要的规划者是陈新巨，哦，台北知府陈新巨。那陈新巨本身他也是一个风，他也是精通风水的哦。他本身的名字，他的名字叫新巨嘛，哦，他就想到说，我们要盖一个城，如果能够让他能够这个哇，这个万事的基础。可以让它是拥有久久的话，我们的那个中轴线就很重要哦。
那如果它的纵轴线能够对准一个在天空中都不会动的星星的话，那是不是可以对应说，哇，那这个城的话就可以永固盘结了，哦，就可以永久的巩固下来。那个时候天空中哪个星我们看起来不会动？北极星。好，所以道路是对准北极星，因为本来台北城的门是对准北极星。可是后来陈俊巨这个规划过程中呢，后来他离开了，好，离开之后呢，台北城那时候还没盖，好，然后后来接手的是那个，哦，台北城那时候还没盖好，后来接手他来主持台北城的这个建成的这个官员呢，叫刘敖，哦，那刘敖也是一个风水大师啊，哦，他恒春城的风水就是他看的，哦，然后他所到之处他就会看风水，帮台湾看了很多风水，哦，然后他来到台北主持台北城的时候，他就觉得说，因为他本身是软头派的，他重视的是龙穴沙水像这样的一种系统，哦，他不是理气派的，哦，那软头派的部分就是在盖一个城的时候，座山是很重要的，哦，也就是所谓来龙的所在是很重要的，哦，那来龙的话通常在一个行局里面呢，我们要找那个山区或是说那个地区里面，哦，最高峰最高的地方，哦，最高的山区，那台北最高的山是哪座山？七星山，大屯山系的七星山，哦，所以后来就导致说他就把那个角度呢往东偏大概13点多度，哦，13点多度就造成了这个台北城的样子，哦，现在台北城的样子，哦，就形成这个城内的道路跟城墙还有城门之间形成一种所谓的有角度的斜交，哦，大家可以实际去看一下，哦，实际去看一下，哦哦，这个是当时候在这个台北市文献馆，哦，他们展出的一个展览里面，哦，有提到的，哦，大概13度多，哦，东旋13度多以避凶，哦，避凶，哦，这个应该就是七星山吧，哦，七星山这个地方，哦，这个我忘了把那个我从延平南路照过去的那个角度图，哦，把它附上来，哦，啊，另外宗教信仰的部分，哦，这个也请大家参阅，哦，就是林占美，哦，竹建师政林占美，他在这个盖一个纪念庵的时候，哦，他也提到了本身这个庙宇所在的一个风水方位的考量，好，哦，风水方位的考量。那这个是高雄的三山国王庙，哦，所以我想我就不细讲了，哦，基本上他们的思维是一致的，哦，那他们的做法也都是符合风水的一些原理，哦，原理原则。那这个是很快浏览一下，就是我们在历史上在官方的文书上，哦，可以看到的，哇，这不少，哦，就刚才讲到的林时珍，哦，然后郭尚安之外呢，还有像曾廷玉，哦，协助台关县的银童祖庙，好的这个新宫，好，就是现在台南市在台南市的青年路，好，台南市青年路。那咸丰六年跟同治十二年参与台湾县永康里二王庙，好，整修的工程的一个这个地理实施叫甘石雍，好，好，那这边也都是哈，所以我们林隐中可以看到说，官方上的一些建筑，地方上的一些重要的公共建筑，哈，跟本身哦，跟这个地理师的参与有密切的关系，地理师参与地方上的建筑，在历史上或者说在记录上呢，我们可以说不乏其例了，不乏其例。那我接下来举一个例子，这个台湾位阶最高的这个台湾府城的这个文庙，全台首学台南市孔庙了，孔庙本身虽然它祭奉的是止步于怪力乱神的孔子跟儒家的圣贤们，可是孔庙本身在台南的兴建就是一个风水的产物，好，就是风水堂屋。然后后续有一些文人觉得说，这个风水还不太好，哦，不够好，他们又开始针对这个风水的格局呢，又做了一些调整，做了一些增强的动作，哦，那我们来看一下清代的文人，因为这个是在正式时期的时候就盖了，哦，陈永华所盖的，哦，陈永华所盖的。那清代的人怎么样去重新调整？哦，重新调整，哦，这个陈永华创建的这个文庙呢，就是在台南的，哦，被誉为是所谓的这种。这个叫做文笔峰，哦，主所谓的文章龙达之士，就是主出文人的一个文笔峰，哦，一个文笔峰的所在，哦，叫桂阿山，哦，就是桂子山啦，啊，哦，桂子山。那我们来看一下，哦，好，哦，这个是1750年代，哦，乾隆年间，哦，1750年代的一张台湾图，哦，这个是台湾府城，哦，那个巫峡了，哈，哦。那台湾府庙就是孔庙所在的地方，哦，我每次看到这张图，我都觉得有一种很亲切的感觉，因为我就在这个里面长大了，我在台南长大了。那文庙的哦，这边是西边，这边是东边哦。府城坐北哦，府庙坐北朝南哦。南边的话有一个文笔峰哦，这个就是桂阿山哦，
桂子，我们看到台湾的地名这两个字哦，不要觉得太高兴了哈。我们用闽南语发哦，姑呀，哦，通常就是坟墓所在，或是这个地方以前闹过鬼，哦，不是一个好的地方哦。姑呀说就魁斗山，或者说鬼子山，哦，鬼子山。好，那这个是在孔庙里面的一个石碑里面哦，哦，它这个山形哦，我们可以看一下，一二三哦，很像是一个什么呢？笔架，哦，用笔架的味道哦，魁斗山，哦，魁斗山。这个是府学的文庙哦，这个是它的半月半池哦，半月形的这个半月池。好，鬼子山所在的地方有一个另外一个很有名的庙，就是五妃庙了。哦，林靖王的五个这个姬妾哦，姬妾所埋葬的地方。那吴炳峰的存在呢，主要就是使文教设施能够妥善的凝聚风水生气哦，然后让学子呢头角称龙，哦，头角称龙。那文笔峰在这个风水书里面呢，哦，它有一个很明确的一个这个定义哦，这个定义就是说，什么样的文笔峰最好？巽位，东南方，哦，东南方，哦，东南方的文笔峰，特别东南方或是南方，哦，发科甲最速，就是可以让地方的学子呢考上科举的速度最快，哦，就是你把文笔峰，哦，或是文峰以东南方或是南方。作为这个府学文庙的一个相对的一个方位是最优秀的最优秀的那雍正四年的时候呢吴昌座台下道来到台湾的时候他就陆续新建了一些儒学的这个祠祀那乾隆五年的时候呢当时的巡台御史杨鄂友他认为文昌阁的位置就不是很适宜了就是吴昌座本来文昌阁不适宜然后他就把原本的文昌呢就放在小南门哦，府城小南门，然后把魁星呢，这个都是跟孔敏有关哦，跟一些科敏有关哦，在大南门哦。那这两个相对位置经过杨鄂友的调整之后呢，哦，分别为东南方跟南方，哦，就是把它的位置呢调整成为南方跟东南方哦，来应文明的征兆哦。这个就是府学哦，就是孔庙的这个文昌阁哦，文昌阁。这个是四魁星的大南门，好，大南门哦。那讲到这边呢，哦，就接下来我们就要提一个部分了，哦，就是到了乾隆六年的时候，哦，地方士绅认为说，学宫西边的岭南坊海东书院，哦，面临魁阁，哦，然后虽然它的这个基本的形式不错，哦，不过很可惜的一点就是它的巽位，哦，没有很秀拔，就它的东南方呢，没有很。具有文风的这样的一种气息，所以当地的地方士绅呢就认为说，你要凸显它，你就要想办法就把它的这个所在的这个文风所在的地方呢，盖一个浮土，就盖一个塔，就叫文笔塔或是文风塔，文风塔。那后来杨鄂友就盖了一座秀峰塔，秀峰塔。我们来看哦，这个秀峰塔在哪里呢？哦，府学文庙的东南方这个地方，哦，就在这个区域，哦，这个区域。所以这个基本上就是一种风水概念的一种显系的一种这种呈现风水概念一种呈现位居府学东南方的是个秀峰塔秀峰塔所以基本上从各式各样的官方建筑或是从各式各样的一些府学文庙的新建我们都可以看到说地方官员为了要求取一些人文卫起学子科考有成的这个需求那他们通常会对于这些官方建筑所在的位置或是它的方位呢非常讲究特别是一种风水的讲究那至于说它能不能发挥出必应的效果就看你怎么样去认定啊你主观的去认定它有没有发挥这样的一个作用所以这个涉及到就是一种解释还有一种评价一种解释跟一种评价那最后我们来看一下移风易俗跟这个从俗而行的这个随机性这个随机性主要就是是在于说他们面对这套思维这套文化价值体系的时候他们怎么样把它试着纳入到他们原本的儒家的一个传统里面来进行不管是进行包装进行解读或是进行一个再解构的一个过程这边我就举一个例子郑用见在地理说里面呢他非常强调就是希望能够透过他的论述透过他的思维来把这个传统的这些阴宅风水的商战的观念把它纳入到朱熹的你的这样的一个系统特别是把郭璞的藏书对于普法的这个
这个好屋子的这个领域学的概念。好，那特别是强调什么呢？因为溺于风水，哦，使得这个居忌而久不葬，就是因为为了找风水吉地而导致这个旧，哦，停旧不葬的这个现象，哦，所以盖名于利则，非图阴阳家之术者，哦，无怨世之葬亲，哦，祸福之所也，哦，或者说真凶剑本身它也是通风水的，哦，它也是会看风水的，可是它基本上还是用希望能够用一个儒家的风水的这个。儒家的对于三藏的这个概念呢，来重新改造，或是重新去，哦，把这个藏书的这个系统呢加以儒学化，哦，去符合儒家的一个基本的价值观，哦，这个就是我所谓的这种移风易俗的一种价值观念，或，哦，是从所谓的那种价值观念的一种主旨、哦，那另外呢，进入到社会现实的层面的时候，哦，这个地方的官绅呢，他们在他们任官期间，或者说他们在面对地方施政的时候，常常会碰到一个情况，就是对于地方上的龙脉的重视，或者说对于地方上的整个风水格局的重视。那我们看到这方面例子很多，就是常常地方官员在这种地方的这个龙脉的系统里面呢，当他们发现说有一些地方上不管是一些不法人士，或者说像一些这种集团人士，他们在进行一些开发的工程中会危及到这个禁欲龙脉，哦，龙脉的来源的时候，因为龙脉一旦被挖掘的话，那个气就泄了，就好比水管被打个洞之后呢，那个水就漏掉了，哦，就漏财漏气了，哦，那漏气之后呢，这个地方上的所谓的福气就没有了，哦，就会导致说地方上的一些比较不好的影响，哦，所以一旦发现有类似的这种不当的开发行为的时候，哦，什么不法之徒，然后掘土宏图挖脉三十，哦，那无路线龙过脉人家坟引进行挖坏，哦，为了自己贪图自己的这个利益，然后不顾人家的，或是不顾这个地方上的这个龙脉的，哦，这个完整性，哦，完整性，哦，所以他们就提请彰化县令，哦，能够希望能够把地方上的这个不法的，哦，说不当的行为能够加以遏止，那特别就是用官方的立场、官方的名义呢，来出示一些禁令，哦，来希望能够去要求，或者说去禁止地方上同样的事情不断的发生，好，不断发生。所以这个部分的话，对于地方官员来说，我们所看到的情况几乎都是从属而行，不管你相不相风水，可是只要是涉及到地方上的这个龙脉大事的话，地方官员都是要配合地方的这些地方的知识分子，或是地方的士绅，或是地方的声明，来这个展开一连串的相关的因应措施，哦，这个几乎没有什么例外。我在地方上文章很几乎没有看过说有人说啊，有人要放我们的地方龙脉，然后呈上去之后跟流民船一样就把你骂一顿，哦，几乎是没有的，哦，他们几乎都会认可这样的做法，认为说为了地方的这个秩序良好，为了地方上的这个安稳，哦，他们都是会认可的，哦，那另外一个就是我到琼林，哦，这个新竹的琼林，哦，这个琼林有一个广福宫，哦，他有一个四金碑，在同治六年的这个四金碑，哦，他也提到了类似的说法，就是这个僧员为赞堂，哦，还有金广福，哦，金广福我想大家都很清楚了，金广福，哦，他们为了要杜绝地棍施行斩草九黎琼林庄的这个风水来龙，哦，所以他们就请淡水同知，哦，立碑小玉严禁事项，哦，这个就是为了要 保障地方的这个安宁，哦，保障地方安宁，也保障他们这个家族的权益啦，哦，家族权益，哦，那最后一个部分呢，哦，我们谈到随机性、选择性的话，我们最后用一个例子来做一个结语，哦，就是如果就一个官方立场来说的话，他在面对风水文化这一套系统的时候，哦，他往往会有一种考量，这个考量就是要根据我们统治者或者根据我本身的地位的考量，哦，根据国家的利益，或是过去根据国家的需要，根据治理的需要来调整我本身的一些做法，或是本身的一些态度。好，那这个例子是我开始研究风水的时候，其实我的风水的研究基本上是从这个例子起来的。所以我在看淡水厅址的时候，看到有一个叙述很有意思，这个叙述是这样子的，就是我们刚刚讲到，我们一开始讲到基隆山是台湾的台湾的龙脉的发祖之地，也是台湾祖龙的所在。哦，台湾的山脉就是从基隆山发祖的。哦，虽然是它是衔接南龙的这个气息过来，
所以基隆山在长期的台湾的社会里面呢，它被视为是台湾的这个重要的主龙所在，哦，龙脉所在。那龙脉所在的地方，你就是不能去进行一些挖掘的动作，哦，你可以想想看，一个水管或是一个这种山，你一旦去挖它的挖煤矿，哦，去凿挖煤矿的时候，一挖，对于地方人士来说，那气就泄了嘛，哦，就好比说，台湾的龙脉，如果我们还相信这一套龙脉说法的话，哦，从基隆山到鹅銮鼻的话，我其实不太相信的，哦，因为我们的中央山脉已经被几条公路给挖掉了，哦，北中南各一横，哦，已经切成几块了，然后再加上杠上开花的雪山隧道，那不是更惨吗？那个老龙都已经挖掉了，哦，所以台湾到底有没有好的风水地，哦，你问我，我要怎么解释，哦，如果你相信这一套的话，哦，而且是横贯，哦，横贯过去，哦，那个龙就被切断了，哦，那个时候地方人士、地方官员也都知道，因为它是一个龙脉所在，所以你不能在这个地方上有一个比较大肆的一个开挖的工程。所以他这边有提到，淡水厅治的眷侍的傅义志的官阙勉场上有提到说，基隆山以孝行民，向有先动时煤，应该是煤，类似煤窑啦，煤窑那个字好像跑掉了。那土人就是说地方人士呢去挖这些煤，然后来作为他们买卖的一种利润，贩卖给中国大陆，哦，然后后来开外寄生的孔山龙脉，哦，所以乾隆年间已经有这个地方官绅已经知道了，哦，因为为了要顾及龙脉的这个完整性，哦，所以就立碑示禁，不能挖，哦，不能挖。那不能挖，到了清代后期的时候，当台湾开港通商前后，哦，西方势力来到东方的时候，因为那个时候已经工业革命了，哦，所以那个时候的轮船主要就是要烧煤，哦，烧煤，特别是经过这种欧美的这个远洋航行。他们来到东方，他们就需要有一种这种燃料的补给，哦，燃料补给。所以他们那个时候得到了情报，得到的讯息就是基隆山是有煤矿的，哦，煤矿的，哦，所以得到这个消息之后呢，哇，他们当然就是这个很积极的，哦，向清朝政府是说，哦，我们要希望能够来采挖煤矿，哦，采挖煤矿。那陆续清英国啦，哦，世界这个西方各国陆续有一些相关的一种，包括美国，哦，还有后来的法国，他们都希望能够呈请陆山来开煤，哦，陆山开煤。那听到这个消息之后呢，哇，在台湾的地方绅民，哦，还有地方官绅呢，哇，你们要挖煤，那一挖煤的话怎么样呢？基隆一带为河进来龙，地脉攸关，哦，然后绿货偷挖山笋，景观丽境，哦，就是说，在当时候的情况下，哦，一个是民间私挖，挖了煤之后卖给外国人，另外一个就是外国人想要来这个地方挖，哦，所以地方上的民群就非常沸腾，就向官员反映说不能挖，哦，一挖的话，全台的命运都会受到一些不好的影响，好不了影响哦。这个是当时候的论述哦，当时候的论述就是西力入侵的时候，还有私挖煤矿哦，私挖煤矿主要就是卖给外国人嘛，哦，它本身的话也都是西方势力这个介入之后所产生的结果哦。所以后来清朝政府呢，哦，进行一些相关的这个调查之后呢，那有总督哦，闽浙总督英桂哦，就杂事台湾道，就说。基隆煤窑应就地方民情悉心体察，派员讲求办法，就是应就地方民情的意思就是怎么样呢？吼，就是要体恤到地方民情上的一些状况，好一些状况吼。可是到了这个清代后期吼，特别是在光绪年间以后吼，当清朝政府开始要实行所谓的洋务运动的时候，洋务运动最重要的就是要取得一些燃料跟原料，因为你要从事进行一些新式的工业。煤跟铁还有一些矿物就变得很重要了，那这个时候清朝政府就很自然而然的就把脑筋动到台湾的煤矿，当洋人要来开的时候，你说这个地方是台湾的龙脉所在不能动，可是当我们自己要开的时候呢，我们就要怎么样，就要去调整因应国家需求所做出的一些判断，来我来看一下，那个时候他们想开的时候呢，那个英桂又找一个人，哦，叫李兆堂，然后找了这个淡水关的一些官员，哦，刘经理等等，哦，就跑到了那个时候，其实那个时候都是私挖煤矿所在的地方，都已经挖了很久了啦，哈，哦。那个来到这个地方看了之后呢，哎，发现这个地方，这个一些煤窟，哈，哦，都是属于旁山，无碍正脉，去民居远，于田庐庐木没有妨碍，哦，反正就是你说的，哦。
这个谁有权利，谁就可以说什么话。我想大家就可以知道我的意思了。当我们想挖的时候，我们就说啊，这个不是在挖在那个阵容上，不是挖在那个这个所谓的这种龙的阵之上，而是用在旁枝上。那既然它是旁枝，就没有关系。我们就开始挖，就大挖特挖，大挖特挖。所以后来就有这个官方的力量介入到基隆煤矿，就把基隆煤矿挖得一塌糊涂。所以台湾的龙在清末的时候已经被挖了差不多了，我们的祖龙。那后来像瑞芳、金瓜石、九份那个地方，都是在这个坡之后陆续展开的一些这个矿业的开采活动。所以我举这个例子，实际上很明显的就是风水这个东西，信者恒信，不信者恒不信。可是，在信的过程中呢，我们还是可以做一些选择性的，选择性的这样的一种认知，或是选择性的一些调整，来符合我们个人的需求，或是符合国家或是政策上的需求。它本身是可以被操作的，是可以被随机去操作它的，可以改变它的。那个改变不单单只是命运的改变，而是当进入到现实方面的时候，你甚至可以改变国家跟国家，甚至国家跟这个清朝政府跟他国之间的一些关系。那我在研究那个这个来台传教士的时候，那个更有趣。他们甚至在国际的这个谈判过程中，他们可以用风水来做筹码，来取得大清帝国的有利的优势。就是他们要遏制这些传教士不断的扩张，他就说啊，这个地方是我们的风水什么地方，你们要盖教堂的时候要有所顾忌。这个就变成是一种技巧性的筹码，或者说一种工具，或者一种很重要的一种媒介，好，这个就是我归纳出来的一种随机论述，因应国家需要所产生的论述模式的这个架构，这个架构。好，最后很快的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我透过这样的主题，我所得到的一个结论，主要就是清代台湾汉人社会，地方官绅大多会跟庶民百姓一般，讲究一些涉及自家利益与乡里福祉的阳宅择居，并且参照风水法则或是仰赖堪舆家言，来择建城垣官宿、寺庙庙宇、寺院庙宇以及各项文教措施，那也奉行各种攸关于地方安危的这个龙脉禁忌，那重视聚落风水形式的维护的工作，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阳宅地理的层面上呢，风水习俗跟其实基本上这个部分，你是精英阶层还是庶民阶层，通俗文化跟精英文化这个地方达到了共识，形成了一个重要的一个交集。那这个交集也造成了，就是传统在研究中国这个文化的时候，地方文化的时候，才会讲什么上层文化、下层文化、大传统、小传统之间，如果从一个风水的角度来看，特别是从阳宅地理的角度来看，这样的界分是很模糊的，这是第一个。那可是如果进入到阴宅风水的层面的时候呢，就有一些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就是部分在台官绅接受入土为安，慎重最远的这个向地迎葬的行为，保障民间人士则葬于风水宝地的权益。那他们也批评一些背离儒家、儒教、礼教观念的礼教的观念，或是说有违社会秩序的风水葬俗，以及各种但求己身与后代的子孙的风水庇荫，特别是风水庇荫，这个是理性比较坚持理性思维的知识分子很难认同的地方，那罔顾他人丧葬权益的不当说法，那知识分子呢，士绅阶层呢，就是秉持端风正俗的用意，那做出了一些相应的措施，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呢，我们就可以看到说，精英阶层跟民间风水葬俗的利益关系呢，就比较错综复杂，就比较没有在阳宅的层面上那么样的形成一个交集，一个交集。所以整体来说，清代官绅看待风水习俗的方式呢，就是有一种随机的选择性啦，因对象而异。那对于堪舆地势的态度呢，我觉得我用一个词汇叫现实主义啦，很现实啦，有求于你的话我们就用它，可是如果不合己意的话呢，就骂了要死，这个其实是有点选择性，也可以说是一种很现实的这个做法，那我把它加框起来，这个就是有一些弹性啦，有一些弹性，那另外一方面呢，官绅阶层虽然不乏批评堪舆地势或是反对风水的折战者，可他们之中呢，习旧堪舆书数以从事普及折战的情形呢，所在多有，因为今天时间关系，我没有办法把很多的例子取出来，因为我手上的有的例子事实上不少，甚至有些读书人就干脆就靠风水来赚钱，然后他们整个家族就是靠他看风水，就变成是当地的地方上的一个重要家族，这样的例子也是有的，
那某些时候呢，哦，康康诶，这个士绅阶层普居折见与向地迎战的行为呢，不在于说他们是不是妥协民情或是从属而行的，啊，哈，哦，他们不一定是一种妥协或是一种因应或是一种所谓的入境随俗，反而是怎么样呢？那个本身就是他的价值观，本身就是他重视的，甚至本身就是他谋生的工具。好，哦，所以也可以就从这个角度来说。我们过往在研究这种风水藏俗或是风水文化的时候，常常会用大传统跟小传统的方式来做一个区隔。可是如果在某些层面的时候呢，这样的一个风水文化的价值观念未尝不是他们的大传统，而不是一直要到所谓的这种比较下阶层的部分才是他们所重视的这个地方。好，那传统士绅呢对于民间的风水习俗呢有一些维持，可是他们主要批评的对象呢，反而某些时候并不是风水本身，啊，而是因为接受风水观念的前提下，在实践的过程中衍生出的一些流弊，他们批评的往往是这些流弊，而不一定是风水本身，甚至他们也试着要去改良它，然后去改造它，让它能够符合儒家的传统，甚至能够发挥移风易俗的一种功能，移风易俗的功能。好，这个就是我刚刚所提到的因势利导移风易俗的这个效果。所以我最后的一句话就是整体而言，在清代台湾官绅心目中对于这种所谓的风水文化的反应，那个是一种多重的情节啦。我们真的很难用所谓的反对接受或者说什么调整的这样的一种二分法或是三分法来看待他们对于风水文化的反应。我觉得那个本身就是五味杂陈的百感交集，那个本身酸甜苦辣很难讲得清楚，就是觉得说这个爱恨之间真的很难一眼道出。那以上就是我的报告，这个敬请这个各位来宾在场的各位朋友来欢迎指教，欢迎指教，谢谢。